啊，完清的责任是在陈小兵，不是啊。今天是我的完全责任。什么？不是吗？我的完全责任。对对对，陈小平不是好不容易说我承担全部的责任。不是，今天是我的责任。家里有紧急事情，所以我晚来两分。紧急事情不是漏水吧？不是，反正类似接近。接近。OK， 好了没有啊？那好，这个没好，这个就不用提了。所以我是半途买东西的，买零件的半途杀回来的。哦，那现在漏水不行了？没有漏，没那么严重，但是现在做了一半啊。对，OK， 我们的今天节目呢，就是加快速度吧。没有，现在已经暂时歇工了，就是歇活了。OK， 抱歉。所以我们按计划进行，没关系，就是我晚了两分钟，不好意思。对，OK。一年以前的今天啊，我都忘了是不是川普总统，大概是就是一年以前的前后左右吧。那么当时候的这个川普总统说，疫情很快就会过去，那美国就可能会恢复正常。但是没有想到啊，情况那么糟糕，很快有一些专家发出耸人听闻的警报，说是美国这一次疫情中间有可能有10万到20万人去世。当时我忘了，我是跟这个曼哈顿的朋友讲是50万还是100万，我也忘了这个数字了。那我的朋友简直不敢相信，怎么可能呢？全世界啊！那没想到一年之后真的是50万人。这个美国人离开了我们所以今天是美国非常悲痛的一天这个联邦政府美国的总统下达命令连续5天为50万人去世的这个美国人这个表示这个哀悼表示痛惜。所以沉重。很沉重今天是很沉重。但是做新闻吧也不能仍然是停留在沉重之中，因为活下来的人还继续活下去，而且活下来的人而且带有的希望活下去，因为很多人已经失去生命了，已经仍然没有办法挽回但是有幸活在这个世界上的人应该珍惜今天能够活下来的日子。而且好消息最近还是有一些我昨天最近几天我看英国的新闻英国的新闻这个英国的首相说7月1号之前呢他们英国人基本上应该打上疫苗。而美国的人呢有很多悲观的评估，甚至说一年以上都打不了疫苗，但是最近好像消息越来越乐观，那么说是原来这个拜登总统说从就职日开始计算到100天呢能够完成1亿左右的这个打疫苗那么现在实际上已经有4000多万人4000多万人已经打了疫苗了，有的打了第一针，有的打了第二针，都打完了。那么按照这样一种推算下去的话呢100天有可能是完成1亿的人被打上疫苗。那么在7月1号之前有可能会如果你当然也有一些人不愿意打疫苗。那么从人数来讲，从疫苗的剂量来讲是可以满足全美国的要求。那我也经常问一些在亚洲的朋友，在欧洲的朋友，有一些国家他没有生产自己的疫苗，但是不管怎么样大家都在全世界就是说非常紧张的采购比如说在香港他就采购了很多品种既有中国内地的疫苗也有美国的疫苗。我看到这个英国的首相强生，这个首相比较高兴的这个有一点很骄傲的讲他说将近一半的疫苗研究都是英国做出的贡献
啊，当然疫苗的因就全世界很多的科学家都可以说是夜以继日的啊，赶出了很多的疫苗，包括这个德国，包括美国，也包括中国，也包括俄罗斯啊。当然现在带疫苗的这个品质大家评价不一样，尤其对于俄罗斯啊，对于中国的疫苗来讲，很多人是不放心。不过你没有疫苗的情况之下啊，那么你50%也好，60%的效率也好，你真的有的人还是急于的希望通过疫苗能够增加自己的这个抵抗能力啊。那么也当然也有一些悲观的说法，说即使是到了2022年，那么这个人类可能还是需要戴上口罩。但是不管怎么样，由最开始的恐慌啊，最开始的不确定的状况，现在慢慢大家有了一点就是更好的一些经验，更好的一些处理。最近我们有一些朋友被检查以后，有的还比较严重，那么到了医院去啊，整个的处理的情况呢不像最开始那么忙乱，那么一个星期以后就出院了啊，在家里这个隔离，这都是比较好的消息。但是付出的代价确实是非常沉重啊。人类的历史可能就是这么一个过程，最开始人类走向群居的时候，集居的时候，就是差一点被一场病毒给把人类成毁灭了。我不知道你看过有没有看过这样的人类历史的资料片啊，我不知道陈总你看过没有啊。那么我看过这些资料片呢，是很多年以前。那其实病毒一是跟随都人类这个而来，从来没有停止过甚至可以说没有病毒我们可能人类都很难生存下去。有一些病毒让我们伤痛，有一些病毒让我们失去生命，但是有一些病毒是我们生存的必要的条件。那最近美国中国这个为了这个病毒的事情，还有这个 WHO 都有很多的争议我不知道今天我们有没有一个话题讨论这个事情有啊，这个要去中国调查的事情啊我们能不能请这个编导把那个标题放在前面来，我们就干脆一起来讲了嘛，就是、你说呢？对啊，就两个调查的事情啊，对啊、OK， 那请我们的导播把这个关于疫情的情况放到第一个话题啊。这个那你来讲一讲你的一些观点。昨天西边疫情独立调查压力大北京能不能挡得住OK， 就这块就新疆和疫苗的事情是吧？对啊，有两个现在因为这个疫情，你刚才从疫情开始，我也原来想这个用这个50万死亡数字做标题但是我想我们的涵盖的范围广泛一些，就把新疆和疫情独立作为一个话题结合起来谈，因为都涉及到现在国际社会要求去中国调查的问题，还要调查。是的。那么我们一是在敦促这个中国尽快的接受WHO 的调查，我们也希望 WHO 减少这些他们成员国的压力勇敢的传递比较准确的消息。我记得在去年大概是这个时候左右吧，我跟陈小平博士的节目中间我可以说是非常泥力的痛斥了 WHO 用词非常激烈，尤其是痛斥了这个谭书记我的理由就是当时候应该尽快的公布全球旅游的警报因为我们的人类现在从来没有像今天这样这样交流这么全世界旅行。那么为了让这个病毒实行某等隔离那么这个 WHO 呢应该尽快的下布这个警报。但是呢 WHO 那么一半的专家或者是领导者他们参与投票的时候呢持这个反对的态度，一半呢就认为呢应该公开。同时我们当时也怀疑中国政府在后面给了 WHO 非常大的一个压力非常大的压力，所以造成 WHO 没有更早的对李青提出警报。我认为这是一次非常大的一个人类的灾难的其中一个因素，就是 WHO 没有及时的发出这个警报。当然了我也看到了很多的 WHO 的这个批评，
看得非常之多。那后来我在 WHO 的批评的声音就减弱了，我减弱的一个原因就是我对 WHO 呢有了越来越多的一些了解啊，了解完了以后呢，我多了一点理解。那因为 WHO 我们原来想象的是一个非常权威的很有力量的一个组织，但是实际上它作为联合国的啊，类似这种组织一样的啊，成员国组成，它更多的是一个信息的传递和协调的工作。那么每一个成员国他都不敢得罪啊，得罪完了以后就可能会产生很大的纷争。这就是国际组织啊，它始终呢有一个问题，它没有能够实现超越于国家之上的权威性。那么受制于成员国的因素很大，所以美国后来一怒之下还停止了这个准备退出这个 WHO。 当然对我来讲我是不同意这种做法，因为美国在里面扮演了非常重要的角色，如果你美国这样的重要国家都离开的话，那 WHO 更容易被中国或者是其他国家操纵。所以我对这个美国的总统当时做出这个离开 WHO 我是也是批评的，因为我认为因为你美国没有能力再重新建立一个比 WHO 更权威的这种组织。长达一年之后中国政府在允许 WHO 去调查，甚至可以说呢不准用调查这个词我觉得这主要的原因是中国政府正习惯来讲他喜欢隐瞒，正习惯来讲他对国际组织固分的一种自卑或者是一种自固重的这个敏感。即使人类一个病毒出现在武汉也好，出现在非洲也好，出现在美洲也好，全世界的顶尖的病毒专家应该尽最快的速度赶到现场来寻找这个病毒本身的这个来源，这样的话呢有利于找到对付这个病毒的这个传播的方式的一些防止的措施同时为下一次可能出现的大流行做出一些准备。但是中国政府始终这个里面用政治的理由，用国家的理由，用各等各样的理由拖延了这个事情的调查。在病毒方面因为我又批评中国政府掩盖疫情我也遭到了一些网友的批评。当然之前也由于疫情的问题我批评WHO 也遭到一些批评。我也提出这个疫情到现在为止它的这个病毒的来源是可以至少可以确定它不是人工的来源。那么这样的话跟网友之间也争论了很久。那最近比较激烈的争论就是这个病毒是不是来自于实验室这也是一些新的争论。我不知道你注意到这些不同的看法没有。对啊，这个说这个人工的问题现在没有人谈，那这个是实验室泄露的这个假设最近又有所这个讨论对，人工病毒这个事情是不是基本上已经达成了共识？科学界现在已经没有听说人主张这个观点现在对对，因为之前有印度有美国有法国的科学家都是跟病毒有关的科学家，不是随便的科学家，那么去提出了这种可能人工的这种说法。那么我们非常认真的进行了追踪，发现这些说法都没有得到科学家的这个认可。那么其中有的科学家还接受我们采访的时候承认之前的说法是不是那么准确的，或者是别人报道他们的观点是不准确的。所以关于病毒的来源是不是人工的，这个确实是已经没话说了。现在主要是人们更多的怀疑这个病毒是来自于病毒的这个研究所的泄露或者是事故是比较多。对是，但是这种说法呢也缺乏这个非常有力的这个支持。像早几天法国的观点周刊吧采访了 WHO 的一个基因顾问那么他呢认为呢这个病毒的来源实验室是没有问题的但是我很快发现这个WHO 的顾问呢他只是 WHO 的下面的一个基因什么什么委员会的一个顾问，他是基因编辑的专家对，即使基因编辑专家的不是
都不是，他是你的同行，他是法学的博士，好像是哈佛大学法学的。你们这个哈佛大学现在他的问题了。不，他有好几个学位，他是学霸，没问题。布朗大学的本科，他是这个布朗大学、牛津大学、哈佛大学。布朗大学学的什么？布朗大学他学的我不知道，布朗大学的这个本科，牛津大学的 PhD， 哈佛的 JD 啊，他是应该算个学霸。不，他学的是历史。是不是？我就不知道他学什么专业。对，学的是东亚史。没有一个专业跟科学有关，但是这个人呢喜欢写科幻小说，集中科幻小说。牛津他学什么东西？牛津学的东亚史嘛。啊，也是东亚。对，那么他的这个这个真正的专长是写小说，发表演讲。他集中对基因病变之后所产生的社会能力做了一些学理上的探索。因为他有这个探索，所以呢WHO 的基因组织呢就请他去当顾问，而并不是因为他是个基因专家，而是一个演讲者。所以我很详细看了他的这个这个背景资料，他是没有能力对这个病毒的来源做出科学的判断但是由于他是 WHO 的这么一个顾问，所以使很多人误以为他是这样的专家，实际上他完全没有资格。另外就是这个德国的汉堡大学的一个教授，他通过研究表明这个病毒的来源是来自病毒研究所，那这个就是遭到了这个德国的媒体这个德国的主要的媒体的批驳，认为他这样的话呢使整个科学界都蒙羞，因为他首先不是个病毒专家，而是他是根据不可靠的不权威的这种社区的这种资讯，按照他的物理学家的一个推理出来的一个东西，他并没有经过同行的这个评价，他本身也不是个病毒专家。那么这是科学家现在的这个情况。那么科学家对这个病毒来源是不是实名实的，到现在为止只有一等想象，或者是只是一等可能性，不排除，对吧？对虽然大概要求证，在求证过程没有求证过程。 对，这是一个调查的过程。但是昨天的伯明，我不知道你看到他接受这个 CBS 面对国家的访问，你看到了吗？对啊，这个我也看见有一些媒体报道。对，你的看法怎么样？我觉得美国的官方呢也有一些证据，曾经好几次想证明什么东西，但是最终可能觉得哪个要件上缺了点东西，所以说一直没有拿出来但是一直到现在，我觉得美国官方都不是很强硬的说这个事情就是如何就是如何，也在怀疑之中，也在推理之中。应该是这样。我觉得美国的情报界就是国家情报总监之前发表的这个声明，和美国的国家卫生研究院那个院长嘛他所发表的声明都是非常严谨的，非常可信的。美国的新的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发表的讲话，他也在同时接受了 CBS 的访问，我认为讲的是非常有道理这个道理就在于呢，这首先是个科学的问题必须有一个科学的认定。那你在学术圈你很清楚，一个学术的价值不像我们两个人做这种评论那么观众喜欢或者观众不喜欢，而是呢需要同行来认定。那么到现在为止没有任何同行或者科学家做出了一个确定的说法，说这个病毒是来源于什么地方。那我在蓬佩奥国务卿他们在退下来之前发表的那个病毒的那个说法呢我是持怀疑态度的。正是可能不仅仅是我是持怀疑态度，可能媒体也是这样的态度。所以伯明也讲了好几次，他说很遗憾这个事情没有引起媒体的特别注意。因为我觉得美国国务院的这个说法带有太多的这个推理想象，带有太多的这个政治的目的。那么如果有足够的证据的话，我觉得应该展示出来，
如果你不能展示证据的话，应该请这个科学界啊，就是比如说哥伦比亚大学啊，比如说哈佛大学，比如说斯坦福大学啊，很多的这种科学家来提供这个认定，说哎，美国政府得到的这个情报是准确的啊。如果没有科学家的认定和背书，美国国务院是没有这个能力。那基于没有这个能力，就不应该在这个地方啊讲这些啊没有足够可信度的讲话。这就像中国的外交不一样的，中国外交部说啊，你们要查我们武汉，就应该查你们美国实验室，这什么逻辑嘛？你这个病毒爆发在这个武汉，对吧？没有说爆发在波士顿，没有爆发在纽约啊，对不对？如果爆发在纽约，如果爆发在波士顿，那当然应该调查嘛，还用说吗？美国没有任何理由不调查呀。那你这个病毒的最开始的爆发，在目前看起来没有任何的明确的证据，科学家认为啊，这个病毒不是爆发在武汉。全世界几乎所有的科学家都认为这个病毒最开始爆发在武汉。你不能根据某个媒体的报道，某个社交媒体讲一讲，说是怎么意大利发生什么东西，什么美国发生什么东西，然后你就水割。我觉得美国的国务院和中国的外交部真的是有一拼啊，就是说在面对病毒的时候啊，没有更多的尊重科学家的意见。嗯，这些老侯你说的这些问题呢啊，我觉得批评有正当性，但是这个现在疫情的这个调查呢啊，这个也不叫调查，我们已经做过一个节目，它不叫调查，它叫联合研究。对对对，这都是我就觉得中国人的自卑呀、和那种傲慢呀、使我就觉得无聊嘛。调查是一个中性词哎，不是，他这个不一样。这个我觉得你认为是中性词，但是这个调查这个字啊，我觉得北京不接受的。只是说在外边啊，国际社会用的是这个词，但是啊，你谭德赛和北京那边的信息都不说是调查啊。谭德赛应该说是我们世界卫生组织协调的一个啊，这个共同的什么项目之类研究项目啊，是这样一个说法。北京那边我上次我说是共同研究啊，但是美国这方面和国际社会方面说的就是调查，所以在这个词的使用上，我估计也是啊，各得其表，是这个情况。那么这个问题在什么地方呢？现在啊，北京人工制造和这个病毒是从武汉的这个研究所这个事故啊事件导致的这个两个东西呢，现在都已经没有被严格的科学所支持，刚才我们就谈完了。但是呢，但是人家要到武汉去查这个事情的时候呢，要把所有的合理的怀疑都给排除完了啊。那么这一次去的联合研究呢啊，他们只是排除了从中国给他们的那些数据，他们没法得出啊这个病毒是从武汉的这个研究所事故泄露出来的啊。但是也不能接着爬猪啊。对，不是，他不是这个，不是有前提，他说我们从你给我的这些数据里头，我们不能得出这样一个结论啊。对，那问题在什么地方呢？还有一些数据你没有给我啊，没有给我们。那么剩下的问题，那些四位专家回来之后说，也不是我们权力范围内能要得到的啊，也是不是我们四位这次能做的啊。他就留了这么一个话啊。那么我们也知道，就是说现在全世界，英国和美国在这个问题上几乎是咬着不放。原来是美国的这个，刚才你提到沙利文说要交出这个啊原始的数据，这是我们上个礼拜的这个晚间晚市节目谈的内容啊。那么英国呢，紧跟美国要求有一个透明的什么方式等等啊，在某个意义上也强调这个联合研究里面的问题。现在问题在什么地方呢？现在出来讲话的这个人呢，就不是美国官员和英国官员的，是谁呢？是这个福西了啊。对，这个福西啊，你刚才讲到，他讲到这个疫情的这个严重性啊，也许到2022年还要戴口罩啊，这也是他讲的。但是呢，他罕见的啊，在这个四位调查之前，他有一个讲话。那么这个讲话呢，当时没有披露出来。那么现在呢，啊，美国驻华大使馆啊，用他的推特网页就把福西的这个讲话给放出来了啊。可这里也挺有意思的，一个月以前讲的啊，实际上是在这个四位专家组去北京以前他讲的，但是他没有把它放出来，
现在突然美国大使馆把它放出来了，那么这里头讲的伏羲说呢，国际调查必须有力而且清晰。对，我们期待对其进行评估。你看，这是我认为啊，伏羲为止针对这个中国的这个所谓的病毒溯源问题的发表的一个啊语气最重的一个讲话。嗯，但是我觉得语气不重啊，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最起码的东西啊。是他并没有政治化的。你是觉得不重，但是你说我们强调就是北京联合或者世卫调查都不能用啊，或者叫什么啊，在这种情况之下，第一伏羲用的是一个调查，第二还强调清晰而有力，那么这就弹性很大了。什么叫清晰，什么叫有力啊，你原始数据都不给我，什么叫有力啊，什么叫清晰啊，对不对？所以我们现在讨论，在美国已经死了50万人。正好我刚才在这个在路上买零件的时候，我听拜登的这个演讲，一战、二战加越战，三场战。哎呀，你讲拜登正好是讲总统，你不讲总统的话，有些人又都心了。对啊，对啊，我们就是拜登总统的演讲啊，讲这个死亡的人数之和，这五十万超过了，今天这个数字已经过了50万了。对呀、啊，对呀、啊。已经过了50万了，那么昨天我在做这个标题的时候还是逼近50万，那么今天一讲的时候已经超过了50万。美国遭此这么大的一个大难啊，我觉得美国这边啊有一种决心要把这个事情查清楚啊，研究清楚也好，查清楚也好，到现在我跟你说，全世界没有一个说要对中国进行惩罚啊，没有这种事惩罚的问题，只是说我们要为下一次灾难来前我们做一些准备啊。嗯，对，我觉得您说的政府啊，认真的政府啊，负责任的政府，对于这一次造成人的这么大的一个灾难，不仅是美国、加拿大，对吧？任何国家都有权利要求中国政府一起来配合进行调查。在事情没有调查之前，确确实实不要政治化的把这个事情弄得太复杂。啊，如果你政治化的话，那就双方就对立起来了，是不是？但是你说要尽可能的把原始的数据啊呈现出来，然后尽可能的让这个调查显得清晰可见。根据我的病毒史的有限的了解，有一些病毒你哪怕研究10年和20年，也未必能够研究出名堂出来。但是如果你开始发生的时候啊，毁坏了现场的情况，掩盖了一些啊正常所调查的需要的材料，那就会给后来的调查制造很大的一个障碍，那就是会影响到人类共同面临的啊一个病毒。所以我觉得中国政府或者是中国的民众，首先在心里面来讲，应该把这个政治的包袱给放下来。另外就是西方国家，这个政治的包袱主要是中国政府，不是民众，民众在这里没有发言权的啊。不，民众我的意思是说，有时候情绪比较敏感啊。情绪敏感，那就是这个官方如果配合的话，你敏感管个什么屁用，没用的。核心是中国政府要去配合这个事情，这个让这个排除合理怀疑啊。也许最终不能证明什么东西，但是你要让所有合理的怀疑全部给排除了，然后中国才可以说啊，查完了吧啊，对，没有事了吧？人家这边不服气的也没办法了，对，因为根据专家。该查的都查完了啊，对，没查的了，那剩下就是我们的认知的局限性了啊，或者不该遭此大难，那么就是这样一个问题了。那谁怪谁啊？谁也怪不了，全世界一起来啊，疫后世界大会总结这个经验教训。对，那你如果存疑的话，那么人家就一直会追究下去。为什么你要我们让我们存疑？问题在这儿。对，我完全同意。如果你有了存疑，你就会变成中国人的人与的一个包袱。那么你在未来20年以后、30年以后、50年以后、100年以后，为什么说没有查清楚啊？就是因为中国政府阻止了这一次的调查。所以我就觉得中国政府如果是一个负责任的政府啊，这个不仅是为了中国老百姓，也是为了整个人类的面临的这个危机，应该用一种比较开放的心态来面对这个调查。对，这个中国的这个武汉所 CDC 啊相关的所有人，如果中国开放心态看这个问题的话啊，
你只要说一句，所有的你想查的地方我们都欢迎你去查去啊，那样的话国际社会才看到你的姿态啊。你看现在要进去查一次好不容易啊，签证啊什么类的啊，民族自尊心啊，你既然是人类命运共同体嘛，那就开放去查嘛，对不对啊？嗯，对。而且中国现在是一个大国了，要解决人类的命运共同体的一个国家，如果您这个都不能面对的话，很难相信你是能够解决人类的命运共同体的问题。对，这是关键问题。这个现在不见得是要查出这个答案，是要排除所有科学家认为的所有的合理的怀疑啊。嗯。那么你不能够在这样一个调查之中，科学家说中国还有死角我们没查到啊。如果有死角没查到的话，那么中国就等于啊，我就可以说是调查啊，没有这个，像伏羲说的，没有达到那个伏羲说的那个标准。嗯嗯嗯，就这么简单。嗯，好。现在另外一个是你这个话题里面还讲到新疆是吗？新疆也是这个现在国际社会要去中国搞独立调查的另外一个部分。所以说现在中国跟国际社会打交道，它面临两个独立调查，一个是这个疫情，另外就是新疆啊。新疆这个事情呢，倡导这个独立调查是谁搞出来的呢？是这个英国的外相拉布啊，也就是今天这个时间星期一嘛，他在联合国人权大会上他提出。要让联合国啊，这个去新疆啊，去这个所谓的这个劳改营这些问题呢，啊，做一些类似于就是奥委会的那种啊独立的调查的那种权利啊，这样也是一个示意的问题。到底中国在新疆有没有搞种族灭绝啊？这个东西可以通过这样一种独立的啊联合国系统下面的一个调查来证明。中国政府如果觉得自己被冤枉，就是说 BBC 啊是造谣，对不对啊？啊，这个美国这边啊说种族灭绝啊是造谣。那么最新的发展是加拿大这个议会啊，今天我看也是压倒性的多数通过了中国对穆斯林的种族灭绝的一种认定。这是好像没有这个执政党吧？是执政党没有参加吧？我看是这个压倒性多数通过了这样一个报道。对，没有，你看的仔细一点，好像执政党没有参加。这个但是这个票数是零啊。嗯，票数是零是因为可能是反对党的一个决议吧。嗯啊，它并不是一个真正意义上的一个全面的一个表决吧。你查一查好像是这样，我没有看到完整，因为我今天一直在忙，我看到有这样一种说法啊。当然了，就看到那个推特的那个做节目的时候看到那个第一那个打那个德国之声的推特。嗯，哦，是吧？对啊。那么现在有人的话呢，这个事情呢跟新疆问题相关联，就是这个奥运的一个问题，冬季奥运，啊，它也关联性。嗯啊，有人现在这一今天啊开始跟你打赏了啊。嗯，他说老何好，希望小平家里的设备顺利排除故障。这个东西我啊打赏9.99跟你的维修这个设备。私人事务，但是你把它扯出来那没办法，所以我就漏了两句。因为我也找个理由解释一下你为什么迟到几分钟啊。我们观众挺上心的啊，感谢。对，本来是东郭悠哉啊，东郭悠哉。谢谢东郭。今天我们的观众也在这个上升之中。嗯 ，OK。啊，但是也有观众说啊，这个什么北区党人和平同志，什么叫北区党啊？嗯啊，喝咖啡，请不要批评中国，因为他们是你的老板。就是这些人呢，啊，真是就是说，你现在这个被人整天揪着尾巴不放了啊！我们都有被人揪，我被人揪拜登啊，你被人揪中国政府，嗯。何老板就开个咖啡店也许能够发大财。哎呦，啊，我叫拜登先生，经常就是有人说陈小平不叫拜登总统啊，这个嗯我又就今天何老板又提醒我要叫拜登总统，我们就叫拜登总统。嗯啊，那这个对新疆的这个集中营的这种方式，我可能是也是在去年前年批评的非常之多的啊。我认为采取这种强硬的对这个不同的民族啊，这是中国要成为一个强国一个大国是很不想疲惫的啊。那么这个中国在建党或者是建国啊，整个的一个基础就是民族大团结啊。但是这些年来在民族的政策方面啊越来越紧缩啊，
你看在西藏啊，那么多的这个啊人这个自焚啊，在新疆没有数字了，现在已经没有数字了。嗯，对啊，在新疆啊出现了这么多的啊人从新疆逃出来啊，他们介绍了新疆的这种悲惨的这个状况啊，从啊宁夏我们看到了啊这个穆斯林遭到的这个打击啊，他们很多清真寺都被拆除。在内蒙古我们看到了啊，内蒙古的现在的这个蒙古文的教育的受到侵害，就是从整体来讲，中国政府似乎不仅仅是只是针对新疆的民族问题采取打压的手段，而是从整体来讲，现在对民族的问题跟以前那种诚信民族的团结有很大的不同，而是用打击的方式来进行。你觉得这个民族的问题是由于啊这个中共对民族正在开放，使民族的啊不同民族的人感觉到我们应该争取权利，引起中共的紧张，还只是中共一贯的这个民族的强硬政策的一个表现？另外就是在法理来讲，你觉得用灭绝的这个叫种族灭绝的说法啊，是不是符合国际法的这个定义？这个中共对民族上的这些问题，我就没有见他软过啊，这个就是一种长期的这种压力下的啊，这个新疆问题的最后的这样一种结果。嗯，当你这个压的时候呢，压的久了之后呢，某一个领导人觉得做的过分啊，他想松一松啊，松一松的这个过程呢，就会出现这个用力要交往过正的一个问题啊，可能在这个过程中出现了一些问题啊，我只是这种假设。嗯，我不认为共产党这个制度对民族的问题它能软到什么地方去啊，他这个民族自治制度啊，他搞了那么多年啊，一直在这个是一个面子工程啊，因为他啊在国家制度层面上呢，他号称啊这个民族自治制度之下少数民族有各种各样的一个权利，而且堂而皇之的写在宪法上啊，后来达赖喇嘛不将了他一军吗，他说我不要独立啊，你只把这个宪法上写的权利给我呀。达赖喇嘛实际上在民族问题上是最早维权的这么一个人啊，后来北京发现哦，你够聪明啊，啊，你以子之矛攻之之动了啊，后来干脆就不搭理他，说他搞藏独啊，搞藏独。那么前些年我知道我还在波斯洞的时候，我跟藏区社会的人有接触嘛，啊，他们跟我们在一起谈，就是我们不独立，我们就要去宪法上的这个啊自治权利。但是我后来见到上藏人之后，他们再也不提这个事情了，因为北京不愿意基于宪法跟他们对话呀，不愿意基于宪法跟他们对话啊，然后干脆就说他们是藏独。西藏的这个达赖喇嘛那已经是非常的温和的了啊，你可以想象西藏人和新疆人抗议采取的完全不同的一个方式啊，你北京说他们新疆人搞恐怖主义 ，OK， 我先不谈这个问题，那西藏人是用自己的生命在幻想里唤醒他们啊，你觉得他们醒了吗？啊，没有醒啊，啊，更加坚硬啊。所以我刚才说，你说这个死亡数字的时候，原来还有死亡数字，有人国际上还有人统计多少人自焚了，还有照片发出来。你现在看能看到照片吗？啊，再也看不到了。在某个意义上，北京现在，在少数民族地区它的这个控制啊在升级，我觉得是在借助大数据啊，借助这个领导这个治理形势的一些改变啊，有些东西看得见，有些东西我们看不见啊，但是我觉得这种治理模式在悄悄的发生了这个变化。但是新疆这个东西呢，我绝对是这个啊，我觉得这个是这个世纪跟这个疫情一样的一个灾难事件啊。这个种族灭绝呢，实际上是国际法上的一个国际法院，我记得是国际法院管辖的几个罪行之一。至于这个种族灭绝、反人类罪之类的，是有国际法上的这个依据的。那么，当英国要去认定这样一个事情，当我们知道英国有曲折，那么英国的首相说要从法律上来解决这个问题啊，法律上这是一个法律认定的问题，我觉得主要是指的国际法的一些东西来认定啊。
对，西方的情况吧，就是你不能笼统的说加拿大呀，或者是英国，或者是美国，你看是哪一个层次。比如说加拿大，它是议会，但是它的议会是议会里面的这一党的议员，那就当然不一样。如果是他的内阁啊，或者是他的不是他的这个政府啊，或者执政党又不一样。那英国的话，如果是强森政府，那又不一样。如果是其他的议员，他又不一样。但是在美国这个地方呢，是由美国的国约嘛，好像是，对吧？对啊。有这么一个认定，美国是政府啊，所以美国的情况啊是很大的不一样。但是我是同意的，就是说谴责中国在新疆的这种行为，但是它是不是构成这个种族灭绝的话呢？我觉得美国际社会还是需要一些更严谨的这个调查啊。那么从新疆逃出来的民众啊，他们现在提供了很多的证词，那国际社会也应该向中国政府提出来啊，到这个新疆做更多的这个调查。如果你真的是犯下了种族灭绝罪，那就应该到国际法庭去提出诉讼，也应该在这个联合国的这个人权委员会也好啊，联合国大会也好，提出这样的指控。我觉得美国的国务院这个指控啊，你固然可以反映出来这个蓬佩奥政府的希望通过这样一种谴责啊，中国去改善人权，但是另一方面呢，也造成了一个问题，就是中国和美国呢进行对立起来。那么这种对立对于两个大国来讲啊，是不是解决问题的方式，这个在学术界或者是在外交界，大家其实都有一些不同的这个看法，包括这个种族灭绝的认定是不是准确啊？是由这个美国国务院的认定就跟病毒一样的，还是应该有更多的法学家像陈小平博士这样的做一些法学研究？因为我坦率的讲，我听起来这个种族灭绝这个词，我在脑子里面还没完全醒过来，是不是就是说用集中营的方式，是不是受于这个种族灭绝？因为种族灭绝，我的脑子里想到的是卢旺达呀，那等就是说把整个这个族裔啊，好像要给屠杀掉。那么现在在新疆，他是实行的是全面屠杀，还是把他们严加管制啊？这个里面是不是在法律上有一些差别的？你知道吗？没有，他这个集中营的事情没有被单独提出来。他全球上，你如果讲国际法的，他有一个联合国有一个防止与惩治灭绝种族公约啊，1948年的时候就，1940年代定的啊。这个他说，的确，种族灭绝行为啊，无论发生平时或战时，均系国际法上的一种罪行啊。嗯。啊，那么这个啊，下列行为之一者啊，可以这个认定为这个种族灭绝啊。那么系啊，这个蓄意全部或局部消灭某一民族、人种、种族和宗教团体啊，你看都在里头，宗教团体也属于种族灭绝啊，人种、民族、种族。然后你看，杀害该团体的成员啊，致使该团体的成员在身体、精神上遭致严重的伤害啊，故意使该团体处于某种生活状态下。啊，以毁灭其全部和局部的生命啊，那么这个可能就某种状态，这个可能就包括集中营啊，强制实行办法意图防止该团体的生育啊，这里也有问题，我们也有从陆陆续续的案件中看到这个生育问题的一些报道。那么强迫转移该团体的儿童到另外一个团体啊，他这里列了 A B C D E 五种行为。那么如果跟新疆的东西有关联的话呢，就强迫该团体处于某种生活状况之下，以毁灭其全部和局部的生命，这个跟集中营的指控啊最接近。好，那么这个我们这个话题已经讲了时间很长了，48分钟了，靠着你迟到3分钟，40分钟。我觉得另外补充一句就是什么呢，在当今这个世界呢啊，这个国家间的认定啊，通过联合国系统的认定中国的这个种族灭绝的这个法律上的这种啊共识吧，我真觉得不太容易。那么有可能的是，就是说有一批学者啊在一起
通过这些学者的这个来认定这个东西，但现在为什么都缺乏一些证据啊？缺乏一些证据，因为你看 BBC 这样的报道都被中国认为是造谣，是吧？所以说 BBC 这个说法我讲一两句好吗？你我认为首先啊，好像是我们之前研究院讲过，还是跟你做过节目，我都忘了，好像研究院讲过。我们两个上个礼拜的晚一晚是也介绍过这个问题。对，首先 BBC 是个严肃的啊一个国际媒体啊，不是一个随便的这么乱讲的媒体，他做这个事情的报道有一套他的程序的进行，那么每一个媒体他都会难免会有一些失误 ，BBC 也不啊这个啊避免，肯定会有可能有一些失误，那是中国政府的指责，我觉得在目前看起来是没有道理的。比如说他讲到武汉的时候，说用了一个灰暗的镜头啊，故意把中国讲的那么一个悲，其实这是完全错误的。因为我们知道，在这个报道的时候，会有时候用一些顾虑镜呢，来显示那个场景的沉重，或者那个场景的某一些情绪的表达，而且那个节目呢，它并不是揭露中国政府怎么怎么样，所以。那个顾虑镜其实经常反映在纪录片里面使用的手法啊，这个从专业来讲是没有问题的啊。另外就是关于新疆的这个问题，那么 BBC 去采访到这些啊从新疆啊逃出来的这些难民，那他们作为一方面的说法，如果中国政府认为这个地方有问题的话，那你就让 BBC 去这个新疆进行实地的调查，而不是简单的去攻击这样一个国际的媒体，因为中国的声音需要国际的媒体啊全部支持，但是全部的不是一个谴责那么简单，全部的应该是一个媒体对中国事情的多方面的报道啊，它不可能完全按照中国政府的方式来进行，但是如果你很粗暴的去谴责这个啊这个 BBC 的话呢，使这样一个正常的媒体他就感觉到你是在野蛮啊，你是在啊用的强暴的行为面对媒体，这个其实对中国的形象只会有负面作用而没有正面作用。对，这个我认同你的这个看法啊。另外这个我觉得 BBC 这个事情呢，他报道和中国政府的这个啊这个跟他的这个掰手腕啊都有好处，他把这个事情放大了啊。对，这个能帮助啊，像加拿大啊，像这个英国啊，首相这样的人，最后在联合国的人权大会上把这个事情啊，因为争议嘛啊，那我们把它提出来。那么现在他也没说你中国啊就是种族灭绝，他是现在要通过联合国系统派这个独立的调查去啊，那么这也将了中国社会一军嘛，对不对？你说他说有，你说没有，那我们让人去判，那我们去看去啊，对，看完的话我们再来得一个结论。嗯，那么这个事情呢，就是把它引入程序之中的话呢，有利于这个问题的最终认定。等他们去看了一圈的时候，说中国没有这样啊，那么国际社会到底啊对你这个有没有种族灭绝，就可以有一个新的一个认识了。那么这也是，所以说这是中国政府现在面临的一个难堪的一个问题啊。这个西方有国家，联合国包括联合国的一些人权组织都说中国在这方面有一些问题，那这不是一天两天了。那么中国你要做负责任的大国，或你要提倡人类命运共同体啊，这个保卫人权这是应该的，否则的话你何以面目视全世界呀、啊、是不是啊？嗯，你的这个内部人权这么糟糕，你怎么样让全世界接纳你啊？那永远认为你是个暴发户啊，你没办法被我们所接受，心里不接受你啊，你在这啊，中国政府要想这些问题。我已经补充完了。 好，我们现在开始进入第一个话题啊，就是啊，不是第一个话题，第二个话题，啊，讲这个江泽民的孙子江志成。今天啊，这个啊，《华尔街日报》有一篇这个啊独家的报道，来自于他的中文名字叫王春汉。哎，我跟你说啊，《华尔街日报》好几个记者，我就认为他们关于中国的报道方面是很厉害、很厉害的。魏宁宁啊啊，对什么？他们有那个有料啊，有人喂料啊。还有一个，哎，我不同意你的说法，我真要批评你啊。嗯。还有一个是路透社一个小伙子，现在也加入了这个啊，华尔街。香港也很厉害，香港也有料。我上一个星期看了你的报道，我强烈的抗议不满。
你先抗议吧，然后我们再来。我的抗议就是说，我觉得作为一个媒体，嗯啊，不能轻雷主义未料的行营这个他们得到的材料，嗯啊，因为我30年的媒体是啊啊这个生涯，我知道很多的独家报道是花了很多的辛苦，嗯，啊很多的金钱，或者是长时间调查和积累所造成的，嗯，那么你老人家至于就是说啊，这是十几个来源的这个未料，这个跟我所了解的情况有差别，嗯，我觉得你简单的未料有一点侮辱媒体人，也侮辱你自己，也侮辱我们的这个努力，啊，这个我们对未料这个事情呢啊有一种误解，概念首先是概念的误解啊，嗯，这个我认为未料是个中性词啊，因为所有媒体人都面临着这个信息源的未料的问题，我们要甄别啊，是啊是啊，我们最好把它看成一个中性一点的啊，这是我们俩这个概念上的区别，嗯，我觉得应该就是说根据媒体采访所得，你像华尔街日报是一个右翼的媒体，而且是一个财经的媒体，他们的消息是经过长时间的证明，很多消息是相当相当可靠的，嗯，那么他们的调查也是反反复复进行核实，你像如果华尔街日报或者纽约时报这种报纸很容易被政治势力操纵的话，那对于媒体来讲也是一个职业上的一个侮辱，所以我觉得你应该更中性的词比未料更真性的词就是采访，就是采访。哦，这个为什么我要讲这个问题呢？啊，他在这个采访之中所有的信息源全都是中国政府方面的啊，对马云不利的一编导的消息啊，嗯，这是我为什么说未料的一个词在这啊，他没有采访里面一个啊对这些信息出于另类角度去看的这个问题的一个人啊，都是对马云不利，而且他信息来源全部都是对马云不利的信息来源，嗯，我觉得这是个问题啊。那么怎么样去解读这个问题，我不怀疑他取得的这些信息的真实性的程度，我不怀疑啊，但是这个信息的解读是我那个节目要做的一个啊核心的内容，我没有怀疑任何他信息的不准确啊，我没有这个意思啊。嗯，反正马云这个事情嘛也是一个非常敏感的一个话题，嗯，我在我的典礼今天是啊讲了几句马云的问题，嗯，结果遭到了好几位观众的批评，说这个时候你怎么能啊这个落井下石啊，所以我们做媒体人呢，啊，幸亏我跟马云没有个人恩怨啊，完全是比较超然的看待这个问题，害得我还不断的跟观众道歉道歉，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我不是这个意思啊，因为现在人们呢都是跟以前不一样。我们那个导，我们导播应该把这个标题给换到第一个标题。现在我没有换这个标题啊，导播。啊，嗯，啊，他已经换了。啊，换了，好，嗯，那可以。在江泽民孙子，但我已经看到有了。好，你今天的这个报道，我把那个啊链接和那个内容发给你了，你看了吗？对，我看了。对啊，嗯。今天这个报道你有什么意见？就是，再转到今天这个时候，我就华尔街的报道我最后说一次啊，我如果觉得他这篇报道精彩的话，他应该在十几个匿名政府信息来源和政府顾问啊信息的基础之上再采访一些啊跟中国政府的信息不一样的啊，至少说来自于独立人士的这个评论，我觉得这个关键啊，这是我对这篇报道的看法。另外我认为他得到了非常啊独家的消息，乃至于对马云这个公司的调查的这些独家信息，他都在里面有所披露啊，这是他的成就。嗯，但是我希望这边一边倒的信息的时候呢，应该听一听另外一方面的声音啊，这是我对这一篇啊报道的一个希望，他的一个进一步的一个希望，就是这样。嗯嗯，那么这个江志成的啊这个事情呢啊，我觉得。意料之中啊，意料之中，这就要谈到为什么说意料之中呢，就是谈到华尔街日报关于马云的这个蚂蚁公司啊两篇报道，两篇独家报道都来自于华尔街日报，而且呢啊这个两篇都跟魏玲玲有关系啊，有一篇是魏玲一个人写的，第二次这一篇，前面那个是魏玲玲跟两个人合写的，所以说他的信息来源是有，今天这个是王春汉写的，对，他的这个信息的连贯性是没有问题的，我说是两篇嘛，那么第一次提供他信息的那些人在第二篇文章里继续提供他信息，然后他把第一篇报道的内容做了一个丰富，但是呢
结论性的东西它没有改变任何东西啊。就像胡平先生，我记得胡平啊，在看到第二篇的时候，胡平就在说，哎，怎么又来一篇了，这不就是已经有了吗？啊，胡平先生当时这样一个印象。哎，我就好奇什么东西又来一篇，不啊，这个东西怎么会有呢？我就一看，确确实实啊，第一，这个啊，蚂蚁被叫停是习近平叫停的啊，这个在魏玲玲的第一篇报道里已经提过啊。嗯。第二，为什么叫停啊？那么这个马云的背后有一些江泽民家族的这样一个运作，这个第一篇报道也提到了。那么第二篇的报道呢，继续提到，但是它不同在什么地方呢？它用了更加详细的资料来证明马这个江泽民的家族介入了这样一个生意啊。那么就提到他们为了跟蚂蚁合作啊，跟蚂蚁合作。他们从香港那个大本营在上海注册了一家公司，上海注册了一家公司之后呢，然后另外一家公司又搞一个壳子，然后去买啊，买这个蚂蚁的这个股份之类的，绕了一圈啊，给做了包装。那么魏玲玲第二篇报道把这个包装的过程啊，怎么样的去剥这个笋，一步一步的剥出来了。这是他第二篇详细报道的一些啊更细致的一些东西。如果没有这些更细致的东西的话呢，啊，它是这篇的报道价值就不那么大啊。正是这样一个报道，他我觉得他把这个调查马云公司的里面的一些细节的资料啊，这些资料我觉得都是秘密，他拿到手上了。那么江泽民家族呢，啊，从香港把资产往外转移啊，这次转的是第二期，你今天提的这个报道转的到新加坡啊，那前面转的呢是呢到上海。啊，那么两次转移都不一样啊。往新加坡这次转移呢是战略撤退，我认为啊，嗯，这个那么往这个上海转呢，那是为了这个啊赚大钱啊。两次的这个转移，这个博弈啊，这个往外转啊，是完全不同的一个政治背景。那个时候江泽民家族在这个如日中天啊，那么现在这个情况呢？江泽民家族啊，可以这么说呢啊，危机重重啊，可以这么说。那么在这个背景之下，博弈如果不把香港的这个东西往外转啊，那就有麻烦了。那当然还有经济上的考虑啊，说这个新加坡如何啊更好啊，所以我觉得这个大背景在这儿。现在他也不完全是只逃离到香港、啊、新加坡，他是一方为三，香港也保持一点，然后上海也保持一点啊，这个，然后一部分啊逃离啊打引号啊，跑到这个新加坡啊。李嘉诚从中国撤出的时候，中国永远留了一部分在那儿，我没走啊，我还有啊，对，是不是啊？啊，然后蚂蚁金服了这个事情呢，在目前看起来要上市的话，不是像原来想象那么简单，可能几个月就搞好了，好像很困难啊，遥遥无期，都不知道，遥遥无期。他如果有的话，这个企业也不是马云能控制了。哎，我觉得马云的这个蚂蚁金服啊，弄得过于庞大，随机的这个经营的工具太多。所以呢，中国政府很多的因素在一起要封杀它，一方面是权贵，第二个方面是这些同行的嫉妒啊、陷害或者是告状，还有一个是大量的一种经营风险，很多因素不是单一的因素啊，单一的因素。那我在之前在顶顶顶到马云的时候，刚刚还有人在留言区批评说我有仇富心态。恨这个马云很多钱，我不知道你批马云什么，但嘛，我原来也是批马云啊。我觉得这个马云呢，一个我跟他意识形态是对立的啊，这是没问题的啊。但是马云这一次在上海的那个讲话，我是有肯定的啊。他是对这个啊，他虽然是权贵中的一部分，但是他属于这个啊资本家啊，在发育过程中面临的这个问题，他必须。那个蛋壳子他必须在那儿，他没办法冲破，他就在蛋壳子里出生的啊。所以这个权贵啊是一种本色在某个意义上，但是呢他摆脱这种垄断，金融的垄断啊，我觉得他的意义在这啊，减少管制，摆脱垄断啊，
在某意义上我肯定他的这方面的这个努力。我觉得他批啊金融垄断啊，批这个当铺思想啊，啊我觉得批的是正确的啊，是这样这样一个这个看法。所以这次我没有全部否定。但是呢，马云跟江泽民家族跟贾庆林家族的这个关系，贾庆林家族是这个魏立林第二篇报道里抖出来的，第一篇报道没有捅这个贾庆林家族啊，是第二篇报道里捅出的贾庆林家族。那捅贾庆林家族，那不就是捅江泽民家族吗？你老何对贾庆林和其江泽民的关系一清二楚，是不是？嗯，对啊，说的是一个人，实际上说的是一个人啊。那么这个马毅的东西说到今天啊，如果按照魏立林这篇报道来看呢，我觉得首要的因素是政治考虑啊，就是通过打蚂蚁要把江泽民家族的这个啊，这个在某个意义上跟权贵的某种这个手啊给砍断啊，我现在基本强行这种认识啊，这也是华尔街这两篇报道发出来之后我得出的一个很显著的一个结论，它不是这个。啊，这个经济风险的什么金融风险的考虑，从金融风险来看，我认为马云的这个蚂蚁啊，他贷款他让韭菜受的损失可能还少一些啊，这个他比别的啊，他从他要如果这些韭菜从别的地方贷款去做的话，损失可能更大啊，他有规模嘛，他有数据嘛，在某个上他有这个竞争的优势，把这些资产交给马云经营反而更好更有效率，我认为是这样啊。所以说主要的考虑应该不是这个啊系统性金融风险的问题，我觉得主要考虑是这个要把马云后面的这个政治的手段在政治的这条线斩断啊，那么让江泽民家族这个博宇啊就此这个啊退出这个主战场，我觉得这个东西在这儿。嗯，好啊，现在我们第三个话题是什么，你看看你那里有吗？第三个话题我们谈的这个标题呢是华国锋啊莫名其妙的啊热起来了啊，嗯，那么邓小平热呢则在预期之中啊，是这么一个标题。嗯嗯，华国锋的这个纪念活动嘛，有它的常规性的道理，所谓的常规性的道理是按照中共内部的规定啊，哪一个级别的领导人啊，那么呢他在什么诞生多少周年呢，去世多少周年呢，或者什么文纪发行呢，或者是什么东西呢，他都会有一个相关的啊这个相当级别的啊这么一个纪念活动啊，哪一个类别可能常委需要出席，哪一个类别是政治局委员出席，对吧，嗯啊，所以呢华国锋你看是套哪一个级别，对不对，那么他是啊惯例的问题，就是所谓的惯例的问题。嗯啊，对，这个里面有惯例的成分在这个里面。嗯，但是另一方面呢，你刚才讲了，就是在标题里面也可以显示出来啊，有这个不没有惯例的地方。就是首先啊，我觉得除了王沪宁出席啊，这不奇怪，因为王沪宁是中央书记区常务书记，又是负责党建和意识形态，所以他出席不奇怪。奇怪的是张又侠出席了，中央军委的这个副主席，对不对，那他从这个意义来讲，那就不仅仅是把华国锋当成一个党的一个已故领导人，同时也是把他作为一个军队的一个中央领导人，因为他担任过中央军委主席嘛，对不对，引起了纪念。那么从纪念的情况来看呢，对华国锋的这个评价比这个之前给人的感觉啊好像要拔高了一些啊，其实这种情况也不仅是现在，华国锋去世之后啊，无论是民间还是党史的一些研究者或者是官方，好像都给华国锋呢有了一些啊不同于他在世时候的一些评价，也就是说他死了以后评价更好了一点，很多人是这种为人的角度啊去肯定他，觉得他怎么怎么样怎么怎么样。另外一个就是呢，从历史的角度，抱歉，从历史的角度说，华国锋呢实际上是改革开放的啊一个最开始的主要推动者，包括我所访问的一些历史学者，包括高方林先生访问的一些历史的一些当事人啊，都发现呢华国锋实际上是改革开放啊比较早期的推动者，但是邓小平啊在这个最开始写检讨书啊向华国锋
主席进行啊表忠心，结果几年之后啊，把华国锋赶下台啊，把他的职务一分为三啊，新式总理让赵紫阳担任，然后啊，党的主席要胡耀邦担任啊，自己的接了这个中央军委主席，然后呢，给华国锋的评价啊，说的很低，说他在历史上就是一个顾客啊，除了两个凡是，没有自己的东西。但是后来人们研究历史发现啊，情况不是那么回事，两个凡是也未必一定是华国锋应该承担的责任，对吧？而改革开放初期很多的推动，我记得四个现代化呀，那么这个华国锋是做出很多的事情，那不但这个啊，他做出了一些重要的事情，有一些原因呢啊，被人认为是改革开放的一些领导者，后来发现他们在改革开放初期是改革开放的反对者，对吧？包括一个美国的历史学家啊，这个唐志学博士，对吧？他就有这样的研究，他发现最开始赵紫阳啊反对过改革开放，最开始，所以历史的真相呢，啊，这个比最开始胡啊这个华国锋下台或者在世的时候要给他评价高很多。当然，现在在目前的情况之下，把华国锋啊这种评价引起一些人的敏感，这种敏感认知就是认为呢，要把华国锋捧出来，把邓小平给贬低啊，就是压抑啊这个邓小平啊。那么除了要表现出啊华国锋同志对党的真诚啊，另一方面呢，说对邓小平的改革开放啊有一些贬义啊，我不知道你是怎么看的。这个我呢啊取这个标题呢啊，实际上代表的不仅是我的一个啊谜团啊，嗯，也是这个媒体啊，媒体的有一些人的这个谜团啊，就是这个对这个华国锋这一次啊，这个这么高的一个规格的一个纪念啊，基本上对华国锋来说史无前例的啊，史无前例的，嗯嗯，这个说是出人意料啊，有的人我看《世界日报》这种评论也是出人意料的，嗯。所以说我呢啊，我只是瞎猜哦，我不知道这个官方的准确的意图是什么啊。那么首先呢，他实际上对华国锋在政治上和啊对共产党的这种忠诚的一个关系做了非常高的一个肯定啊，这个完完全全是正面的一个东西，在这一次没有任何对华国锋一分为二的一个讲话啊，这样一种评价没有啊，完全没有，嗯。那么你刚才点到了一点啊，也跟我们的话题的第二部分有关系，就是纪念华国锋啊，跟这个压或者打邓小平这是什么关系啊？实际上这是我们两个话题，你看官方在抬华国锋啊，但是民间在抬邓小平，那么反过来呢，民间不抬华国锋啊，民间甚至根本忘记了这个华国锋，而民间在抬邓小平啊，不谈华国锋，这是一个有趣的一个对照啊。为什么官方抬华国锋，民间抬邓小平？那么反映出官民在这两个中共的领袖人物上的这种明显的这个差异啊。这个我看了这个谈邓小平的东西谈的比较多的是什么呢？说这个抬华国锋啊是否定邓小平的一个象征啊。嗯，我也不知道有没有这么明确啊。反正这个。抬华国锋，因为邓小平和华国锋在某个意义上啊，两个人是对立的一条这个政治路线啊。这个你老人家太纯真了。嗯，我觉得中国共产党除了极个别的啊同志啊要彻底打倒以外啊，比如说江青同志啊、康生同志啊、张春桥同志、王洪文同志、姚文元、其他的同志。啊，都是一个啊，这个叫什么？都是同志，都可以啊，都是同志。嗯啊，包括高刚，包括刘少奇，包括彭德华，包括高啊这一系列的人物，包括林彪，对吧？啊，这都是党的遗产之一。今天你不要把中国的历史和中国的现实看得那么黑白分明。嗯，就是一个叫什么，那个叫。一股草是叫什么我都忘了，中国一个什么词来形容这个事情啊，就是一个啊，就是
什么都有。嗯，你说今天要把黄国锋捧出来，或者把毛泽东捧出来，全部否定邓小平，那不可能。嗯，要把邓小平全部捧出来，要这个否定黄国锋，否定毛泽东，也不可能。嗯，这全部都是党的遗产。嗯，啊，全部是都是党的遗产。这是事实了。这个因为他活是党的人，死是党的鬼，这是没问题的啊。对。但是何先生，我跟你强调的一个区别在什么地方呢？不同的领导人啊，对不同的中共领袖的处理方式啊，这么一点上能防住他们的显露。你要从心里来讲，嗯，这个啊，假如这个习近平是一个有血有肉的人，嗯，他当然应该恨这个习近平嘛，因为习近平恨邓小平，不是恨啊，恨邓小平，对，嗯嗯，因为这个邓小平，对吧？嗯，在文革的时候啊，在这个高岗的事情的时候，是他这个拉到了实权呐、啊，他和刘少奇呀、啊，和这个周恩来呀、啊。对不对？把高岗和西北一干掉，嗯，啊，二爷啊，啊，和这个啊，周恩来这一派啊，北区这一派，他们就分了天下，啊，那么到了后来，对吧？这个习近平被拉下去，啊，邓小平也没为他讲话呀，胡耀邦下台，对吧？因为他们是胡耀邦也是不是西北的嘛，对不对？那么这个习近平跟这个胡耀邦讲话，可以说是唯一的一个原因了。为胡耀邦讲话，那么邓小平是怎么对习近平的？把他赶去北京城了，啊，不要他回到北京了。嗯，你说，如果习近平是一个有血有肉的人，他一朝权在手，没有把你邓家灭了。哎，他属于一个比较有良心的独裁者，对不对？他是没办法，因为他不能把邓小平全部灭了，但他心里面对邓小平当然有火嘛，因为有火是他正常的人性的表现呢、啊。这个，但是为了党的事业，你不能有火的。对，嗯，同时呢，嗯，为了党的事业，也应该对邓小平有看法，嗯，因为邓小平的改革开放初期确实。使很多人得到了解放，比如说很多人出国留学啊，很多人可以定居到香港和台湾啊，很多人可以这个改变了自己的人生的命运，很多人把这个功劳呢放给邓小平身上，所以很多人对邓小平是非常感激的。我早前做了一个调查，是功大于故还是故大于功啊？对于邓小平，那多数人都认为啊，邓小平是功大于故。嗯啊，但是实际上你真正仔细看起来，稍微了解这段历史，我前面讲了，改革开放如果实事求是的讲，不是邓小平时候开始的，在1972年，毛泽东和建了尼克森开始，实际上在某种程度上，啊，中国就已经开启了一个改革开放，或者至少开启了一段开放，因为不那么弄的话，中国完了，经济上要完，政治上要完。对不对？政治上在国际社会你还跟苏联带头干，对不对？然后你就是几个非洲的黑朋友啊，那么你跟这个美国如果建交，你在国际上一下子就解决了你真正的这个国际舞台孤立的一个局面啊。从经济来讲，有了这个比较开放的政策，跟日本呢、啊、跟这个美国啊，就是改善一下当时已经非常危险的这个经济。所以在毛泽东那个时候开始，在某种程度上啊，开放时间已经开始了，但是当时候为了否定毛泽东，为了拉到自己的权力，邓小平就不实事求是，把功劳都往自己上面揽啊，把自己变成一个改革开放的总设计师，把老毛、黄国锋全部往一边啊一边扔啊，所以现在呢是在某种程度上把这个历史的真相给翻回了一部分。但是您的意思呢，我似乎听出来好像是老习现在有一点想把这个捧华贬这个邓，是不是是有这个味道？这个不是我，这个是我看到的评论啊，因为一直有人在探讨这个谜团，为什么这个时候这个习中央要抬华国锋啊，这是明显的跟原来不一样的一个做法，那么大家就解读这里面的这个原因啊。
那么解读来解读去，那么就是邓小平的这个心结嘛，啊，这是一个解读啊，就是刚才你也讲到了这个个人感情上的一些东西，啊，很多历史它有必然性，宏大的历史，但很多历史就是因为一个女人啊，因为一段私人恩怨啊，也导致历史出现某种完全不同的一种解读，这是完全可能的。就刚才你谈到的啊，习和邓之间的这种啊，这个父辈那一代剩下的东西影响他今天的政策选择啊，这是可能的。这一个啊，还有一个解读呢，啊，实际上在邓小平的时候也有关系，就是说当年邓小平批这个画格风的时候呢，啊，是批啊神话个人高度集权，是批这些东西的。以至于邓小平那时候搞政治体制改革啊，他是不是真改革不知道啊，在怀念邓小平的时候，大家怀念他八零年那个讲话，实际上那个是讲话，就是邓丽群帮他写的，他去针对这个华国锋的啊，权力过分集中，权力党的书记是你，总理是你，军委主席是你啊，还什么国务院总理也是他，是不是？对啊，啊，对，就是批他这种个人集权的一个现象啊。那么你现在啊，华国锋提的对毛泽东的这种两个凡是，你刚才说两个凡是不完全是他的责任，但是至少华国锋出了这个东西啊，他当时在毛死以后用这个东西来作为一个挡箭牌，那么这么一个人，再加上他这么一个高度集权的一个人，搞个人崇拜的这个人，你又抬出来，那么是不是反映出这就是习近平的啊欣赏的政治人物？这个是第二种分析，就是说啊，高度集权啊，个人崇拜。我明白。我明白，就是有一些人认为习近平会走更加集权的路线，所以抬出华国锋出来，对不对？这是这个毛和华国锋啊，都是集权的模板啊，在某个意义上。我看你上个星期二、啊、采访了这个吴强博士，嗯，那个观点，今天我看美国之音呢讲，哎，吴强博士接受民进的访问，好像就是谈到了啊，这个二十大的时候啊，习近平会走向帝制，是吧？是不是这个观点吗？他没说帝制，他是文化君王啊，文化君王啊，文化君王。我觉得习近平现在是真集权里面得到了尝到了甜头，这个甜头尝起来以后，他要高举这个中国这个中共这个保守主义的这种文化啊，这个啊这个旗号他要举起来，那么这个民族领袖是文化的君王啊，民族当今世界是三民主义，嗯，OK， 嗯，民主、民粹、民族，知道吧？现在呢，中国当然不是搞这个民主，中国也不完全是搞民粹，对不对？民粹他不会，如果民粹的话，中国就不是这个样子了，他是玩民族这个招牌。民族这个招牌就会来一些，在我看起来，或者是这个匪夷所思的事情，但是很多中国人看起来很亢奋，就是说复兴，中国复兴，就是因为以前中国是世界第一，我也不知道谁算出来的，说中国 GDP 是世界第一啊，现在要重新恢复那个状况啊，中国的科学技术发明也是世界第一啊，他用这个民族的东西来啊，作为他政治的一个资源，因为马克思主义啊、列宁主义啊、社会主义啊，大家知道都是骗人的毛泽东思想，但是民族这个东西呢，是最能够让这个同一个民族的人有一等强烈的认同感。那习近平通过这样一种方式来凝固他的这个权力，比用这个社会主义呢，更能够让这个中国人现在有一等自豪感。习近平呢，是你说他是运气好，还是说呢为未来更大的代价，现在在犯更大的错误，现在我们还不能往这下结论，对吧？那么按照下结论，倒退复辟死路一条，哪有什么不能下结论的？我跟你说，陈小平博士，如果你认为习近平是完全倒退，对，那是不符合事实的，因为他没办法倒退啊，他倒退什么？这个。什么复兴文化，什么东西，有什么可复兴的呀，拉倒吧的东西啊。哎，你说这个美国人呢，是不是也搞他的立国精神？是有立国精神啊，对不对？那美国的立国那也是在搞种族灭绝啊，把这个印第安人给灭绝了，美国的这个把黑人变成黑奴啊，
那么你说这个是不是他们立国的时候有没有解决这个问题？没有解决这个问题，没解决。他的历史的进程之中他在消化这些历史，我觉得中华民族复兴负担也就是一个口号而已。嗯，他真正需要做的是这个国家，因为他这个权利不是通过民主选举产生的，对不对？他第一个何先生，你要搞清楚中国所有的文化啊，是建立在一个皇帝高高在上的这样一种文化的啊。那么用那个，我最近正好听这个武汉大学那个教授啊，那个讲历史那个教授叫什么来着？湖南人啊，武大那个教授，他说皇帝没有不王八蛋的，嗯，告诉你啊，对，这的话都是这个这个，不，他有他有这个情绪的部分在里头。李靖的历史就是皇帝的历史，对呀，他说这个越有雄才大略的啊的这个皇帝，你讲的是一什么东西啊？一。一什么天，对啊，对，嗯，哎，我觉得这话说得好 啊，中国的所有的文化就是，我觉得这都是一句很机灵的话，嗯，很机灵的话啊，嗯，皇帝的制度以及皇帝的制度的配套的基础之上啊，如果我们啊要讲中国文化的利用，我们能从这样一个古董里头掏出点什么东西啊？你能掏出什么东西？你现在你还能够搞帝制吗？你搞帝制可以复兴文化，那是配套的。嗯，我倒是希望中国搞帝制，那至少先一下还没人管。中国怎么可能搞帝制呢？他不是啊，问题共产党自己也否定这个东西啊。他对共产党不可能真的去搞帝制的。共产党那共产党自己直接否定帝制啊，叫什么人民群众当家做主啊，是不是啊？嗯。完全不是一码事，这个时代还想着复兴传统文化，我觉得是走投无路了啊。那他没几道机制啊，你要么就下一步叫他搞民主和自由啊，他会搞吗？不是不是，这个老何呀，这个你习近平这些年来呀，他也没少得罪人啊。说实在话啊，他的这个合法性基础，你别看老百姓啊现在支持他，真天哪一天天地要变了的话，他真的被人踩下去了。中国人不要说习近平，嗯，哪一朝哪一代，啊，都是民如流水，嗯，你以为民主社会不一样吗？你在台上的时候那个民主，你下台以后，嗯，有几个人捧你啊？像这个美国的这个四个总统啊，总统三那些人印象还是不错的啊，没我反正我不踩啊，对不对啊？那是因为你不细读历史，我不踩对呀，啊。你要细读历史，嗯，你就发现历史并不是那么的单一的颜色。嗯啊，历史整治是很丰富的颜色，对吧？我像昨天的典礼，今天是我就讲了前天嘛。我说你这个林肯解放黑奴，那当然是个很伟大的总统啊。但是为什么解放黑奴啊？你以为是他心地善良、道德高尚、人品那个？他不是啊，因为黑奴可以帮他去打南方军呢，对吧？所以他就争这个20万的黑人军在里面发现。这有经济解读啊，有政治解读啊，都有，啊。不是，你可以看到历史的真实的记录嘛。当时林肯是要把人送到这个南美去嘛，把黑人给赶走嘛，是不是？我觉得从历史上看问题和现实看问题都有很多的颜色。但是你刚才有一句话讲得很对，如果哪一天习不行了，那无数的人就可以踩上来，啊，那今天捧你的人，明天就踩你的人。啊，今天查你的人，这个，可能内定，可能我听得清楚啊。这个从毛对吧？从毛主席啊，这个命运到这个华主席的命运啊，华主席那时候一上呢是英明领袖啊，然后后来呢，他那个大字啊，毛主席纪念堂啊，放在那个上头那金字啊，后来惨到什么程度啊，把那金字都给抠下去啊，啊，今天开华国锋这样一种纪念大会，真的是时光倒流啊，当年。毛主席纪念堂金光闪闪的六个字在上头啊，都是华国锋写的，然后印上去的。华国锋的书法多少还看得还可以的呀，啊，有颜体风范之类的啊，一点点给抠下去啊，有今天何必当初啊？抠华国锋的那个毛主席纪念堂的金字啊，没必要嘛，对不对呀？啊，都这么踩对啊，所以说中国的这个皇帝只讲来生啊，不讲未来。啊，以后怎么样？洪水滔天，管他呢，没的事啊。所以习近平现在想的也是当代，管他什么民族复兴文化是乌托邦，那也不是中国的皇帝，嗯。难道你觉得欧洲的皇帝就好吗？哎，你觉得这个欧洲当年的为什么有文艺复兴呢？嗯，
那你曾家好吗？那就是你曾家黑暗时期、啊。皇帝都是王八蛋啊！易中天的也不能这么说，我觉得这是人类文明的一个过程。嗯，那你最开始大家打仗啊，互相残杀啊，你到今天会听那一句打仗吗？不会的，对吧？问题在什么地方，老何呀？真的没想到现在还有人要把皇帝制度相伴随的那些什么的民族精神、民族文化。啊，什么民族的什么东西八宗，这个再把它挖出来，方修圣法重草，这个东西太可笑了。问题在这，不是他们现在啊，一直有一批学者说中国需要提出自己的一个理论，所以就是叫新儒家。这个在我看起来很搞笑，对吧？但是有一些人就想让中国独立于世界文明，自己有一个文明在世界上立起来，这不是疯子吗？可以做，因为为了今天的自由和人权价值观，找一个角度一样的啊，他做研究他做去，但是这是官方把它作为一个啊战略来做，这个就麻烦了啊。而且那帮啊明明知道咋回事的人还在那拍马屁，那都是真的是啊不知道什么年代了啊，还在那做往日旧梦，不能这么看的。这个世界已经进入了这个新的一个时代，中国那些传统文化也就是有一帮人在那啊，喜欢翻故事堆啊，发黄的书页啊，啊干那些活，他有些人有兴趣出点钱让他们去做啊，可以了。西方也有比如说喜欢这些东西，但是你作为一个官方的东西跟全世界去互动，除了你跟金山一样我把门关起来我在家里关着我上哪也不去，对不对？你不是啊，啊习近平说我们要跟美国不能脱钩啊，万一说你赶紧把那么关税给我取消了呀、啊、我们还要进步的交往啊，你拿这套东西跟美国交什么网啊，都是开玩笑呢。嗯，如果中国真正要解决啊这个人类的命运共同体，首先就认可人类经过这么多年探索的这个普世价值，如果不承认普世价值，首先成为世界文明的一部分，而想自己建立一套文明价值，那是白浪费时间，甚至会伤害和损耗中国已经创造的成就啊！这个是非常简单的道理啊！当然，西方民主出了问题啊，但是并不等于专制就会比民主好。但是中国是恰恰在西方民主出了问题，全球化得到好处，中国老百姓这么勤奋，领导人呢当时也非常紧张，要把经济发展起来，很多因素造成了中国现在的啊这样一种繁荣的状况，因为他们就忘记自己是怎么发展成今天这个样子啊。如果不是向西方学习，学习西方的管理，学习西方的技术，对吧？那中国今天的发展在哪里来的？这儒家文化来的吗？对吧？那有些人就可以说呀，这是儒家文化的伟大功劳啊！啊，那个做学术观点没有问题啊，这个无所谓啊。我们现在谈的是官方，他把他以中共中央、国务院的名义发一个神经病的通知啊，要在2025年以前复兴中国传统文化，你这不是吃饱了撑着吗？我复兴传统文化用4年时间就能复兴起来啊？是不是啊？现在的这个领导人真的是啊，毛泽东搞这个烧炼钢铁的大跃进啊，现在的中共领导人搞文化大跃进，你说这是怎么回事啊？对不对？文化你要复兴也就是4年4就复兴了？不，文化复兴只有一条，这是文化复兴，就是百家争鸣，对不对？啊，这是自由开放，就像美国的科学创新精神怎么来的？那就是因为大家都可以自由研究嘛。如果你真的让政府讲一点声音，那你跟搞宣传没有差别，所以我觉得它不是文化复兴，只是它的一种宣传手法的改变而已。我觉得因为老毛也知道驱使中国人搞文化大革命那是灾难，但是他为了别的事情他必须把这些人去驱使完成这个灾难。在某个意义上，中国这个新的文化复兴运动啊，2025年还计量的啊，定了指标的啊，多少人要完成啊，什么扶贫多少年完成啊，什么文化复兴多少年完成啊，我都不知道现在的决策人他怎么想的啊。有些东西是不能够计量的呀，计什么量啊，对不对啊？文化的形成要多少时间呢、啊、对不对啊？那4年的事情啊，我都不知道这政策怎么出台的啊。你说中南海什么人能出这主意？和平先生，你对这个中南海比我清楚多了，你给他们说一说啊，文化复兴至少得500年啊，不是4年
嗯，而且还要有一个安定团结的政治局面。你能保证中国有一个500年的安定团结的政治局面吗？不是，复兴这个概念就是错的，这复兴是错的。中国就是个小农社会，你复兴到哪去啊？你还是小农社会，我觉得就是皇帝社会啊，我是皇帝社会，嗯。哎呀，这个话题没什么太大意思。对，没什么太大意思。对啊，这个就我们就说了这么多啊。这个画个风，这个热莫名其妙。我们刚才做了一个解读啊。邓小平热呢，那我们也知道，我也讲过啊。看你有什么补充的，嗯嗯，没有了，没有了。下一个话题啊，下一个话题呢，那就是这个抓这个网络大 V 啊，这个裘子明。今天有一个人给我纠正发音啊，裘子明啊，不是裘子明。对，你周等裘子音是吧？因为这个我这个中学的时候，我就在这个问题上我就有一个小故事。我们有一个老师吧，他的这个丈夫就念这个字儿啊，所以我终于想起来了，这个中文在急速的退化啊。那么这个裘子明呢啊，是一个大 V 啊，跟你认识的薛蛮子一样啊，薛蛮子是2000多万啊，他只有1/10，但是250万也算大 V 了，对不对啊？啊，他也是你我类似的这种新闻人啊，原来是经济观察报的一个记者啊。这个《经济观察报》是一个很不错的报纸啊。对啊，他曾经因为这个一篇报道啊，成了这个举国啊这个人物。嗯，那么因为公安，当地的这个改制嘛，把国有资产掏进401包嘛，然后他写了一篇报道去曝光这个事情。那么啊，这个企业说他损害企业的商业利益，那个商业名誉，那、全国通缉他。啊，后来这个通缉令又撤销了，所以闹了这么一个事儿啊，所以他算一个名记者，那么也是一个网络大 V 啊。那么今天还有人告诉我说他可能是个五毛啊，我也不知道这个信息啊啊。那么不管怎么样，就是说他现在我们不谈他五毛的，我们就谈就事论事啊，就是这个啊这个中印边境冲突这个事情啊，中国政府呢在憋了9到10个月以后呢，终于告诉中国人民。在那一场冲突之间被外军啊杀害了4个人啊，伤害了一个团长啊，这是这一次报道的啊核心的一个内容。嗯，那么这个哪个外军呢没说啊，没说。那么裘先生呢，他的这个引起麻烦的这个事情在什么地方呢？他呀，他把这个没有死的这个团长嘛，他用了一些啊5个单词啊来说这个团长，形容他啊。那么后来我今天做了个节目，那么王毅就说全部都是漫游的这个术语啊，全都是漫游术语，什么飞将军啊什么类的啊，他把他叫做什么飞将啊，飞将啊，脱兔神机雪路强运，用了这5组5个词啊。那么官方的这个媒体就说他呀，啊，造谣啊，造谣，造谣啊！他实际上这些词都不是造谣，他都是这个形容词啊，他都是形容词，把他用的形容词说他是造谣，这是一个问题，这是一个问题啊，这是一部分。还有一部分呢，就是他呢，他从这个官方发的这个啊信息就翻出里面的逻辑的漏洞啊，他就想去刨根究底问一个事儿。什么逻辑漏洞呢？啊，他这4个人死啊，是什么原因死的呢？是去救那些被包围的人啊，去救那些人死掉的。那么他就说啊，你去救的人都死了4个，那么没有救的人呢？啊，被包围圈的那些人最后死了多少个呢？啊，但显然这个死的人数可能就不止4个呀。哎，我想呢，这样一个追问，正好戳到了中国政府的这个软肋上啊，软肋上，因为9到10个月以后，还挤牙膏似的挤出一点，到底死了多少个人啊？4个人死了这么一点信息，还说是外军，那么中国政府就不想把这个事情闹大嘛？啊，做一个交代就完了嘛，画句号了嘛？没想到这个裘先生啊，不开窍，还要去刨根问底。啊，说死的人比他更多，啊，那不就捅了娄子了吗？啊，那么中国这个有一个法律叫什么？诋毁英烈，诽谤英烈啊，这个法律现在还没实施啊，要到3月1号实施啊。那么也不能
就此放过了这个求子民，对不对啊？最后来了一个寻衅滋事啊，把他给抓了啊。这个寻衅滋事啊，这个我老陈学法律的，我们也老何你也过来人，那不就是1979年刑法的流氓罪吗？啊，把这个犯罪啊，别的惩罚不了的啊，也不知道让你逃�啊，所以说宁愿啊3000个人犯在流氓罪这个大口袋里头，也不愿意让有一个人逃出法律制裁啊，啊，所以才有一个流氓罪啊。那么今天的流氓罪就叫做寻衅滋事，最后就把这个大威求子民啊，以寻衅滋事啊给耗到监狱里头去了。现在就这么一种情况，所以说啊，这个话题啊啊，背景就是这样啊，嗯。首先呢，中国和印度这是一个极其无聊的第40世界大战，就是大战，用这个最原始的方式啊进行攻击，是非常残忍的，狼牙棒，狼牙棒，互相去狼牙棒，甚至还把对方推到悬崖下，你知道吗？用石头去打，你说人能够经过石头打吗？人一个就打到头上就死了。那是用最残忍的手段，比一个枪把人打死还残忍呢，知道吧？很多人身受重伤，并没有记录在内啊。为什么出现这个情况呢？就是因为印度啊不配合一带一路，要给印度一点教训，认为印度人呢，这个我这有一个嘉宾，有一个观众就说是印度首先挑事啊，你这个老婆你的意思，印度挑事的也是有的，我就讲这个两国都有原因。印度因为60年代一直吃了那个亏，对吧，被中国打进了一把，所以印度一直呢就加强了中印两边的边境的这个军事力量。有几个山地师很厉害，我还离那个边境不是很远的地方我还去过，对吧，我一看那个军营我还蛮有兴趣的，一看那军人出来我还蛮有兴趣的，但是当地的印度朋友说你千万别拍照啊，你别作为间谍给抓起来了，我这一带特别小心起来。那个地方对中国人还是蛮有警惕之心的，那不是让人打了那么一仗，那当然记忆犹新了，忘不了啊。对，嗯，那么这个中国和印度呢也是有一种这种竞争的心态，竞争的心态，然后在那个山高高里面啊，或者山坡上啊，这个年轻人18、19岁啊，血气刚强，没地方发作，你知道吧？当兵的最喜欢干的一个事情是，陈小平哥是不是可能没有想象到的？哨兵最喜欢干的事情是想把那个查哨的连长给干掉。为什么？因为他要发泄啊，你知道吧？军人的经常的打架是很厉害的。你不要说中国的军队啊，隐藏了很多事情，咱们根本不知道。我是略知一点点，那美国的军队内部出多少问题啊？为什么？年轻人嘛，要发泄。那个山区那哪里是人待的地方啊？所以趁此机会啊，上面各自呢，上面的人也不敢管下面的人更厉害，甚至中国这边还甚至这个冲突一下，可能对中国有什么好处？对这个事情没有清晰和明确的定义，这极大的破坏了习近平和穆迪两个人建立的私人友情。习近平专门跑到武汉去接待这个穆迪啊，那就是希望跟穆迪建立一个特殊的友情，特殊的招待，比你在北京让你万国来朝的感觉，习近平站在那个地方，你看穆迪总理在很远的地方走过来，那种感觉是完全不同的。那穆迪也是在印度找了一个讨好这个习近平的地方，双方要形成一种互补。因为对于中国来讲，印度虽然是个历史上有过恩仇的地方，但是实际上印度本身的不结盟的政策给了中国一个拉拢印度的机会，虽然中印之间不至于那么的友好，但是呢至少比你敌对把印度推向美国比较好，知道吧？对不对？那印度实际上在整个的印太过程中间，他还是很有保留的他希望我自己是个独立大国，我为什么跟你这个美国情报混在一起啊？
啊，所以你看印度很厉害，跟中国的关系，跟俄罗斯的关系，跟美国的关系都是有机有利的，有机有利啊，这是最有利于让这个印度，让你们三方都来踩，然后我得到好处，这是不结盟的好处。所以它非常复杂的一些因素加在一起，使这个中印之间最终是不可能真正打起来的，因为真正打起来对对方都没有好处。但是双方中间呢又有一点历史的恩怨啊，这个心里面的酸溜溜的东西，尤其是中国最近几年在印度的周边国家捣乱，在印度看起来啊，在印度的几个国家啊，造成这个印度的边境的问题，在印度有一些战略专家就认为了中国在后面搞动作啊，所以呢印度也想给中国呢一个颜色看，通过这样一种方式呢来敲打一下中国。那反过来中国又开始这些年轻人啊，或者最高层有没有职业我不知道，对这个印度不支持一带一路啊，那么不那么这个，然后甚至还要跟美国混在一起搞所谓什么印太战略啊，也是有一股气，所以也想呢在这个里面呢给这个印度一点颜色看。这个里面既有利益，既有历史恩怨，又有现在的啊年轻人无聊的一些因素扎在一起，但是打了一下以后发现这傻呀，对不对？好吧，什么好玩呢？死人的事情啊，知道吧？印度死了几十个，中国死了多少个，现在都不知道。最开始多长时间？如果是个烈士，那就应该是个光荣的事情了。那为什么搞了这么久才宣布啊？是因为这个事情经过了这么多紧密的纷争，已经了结了，不能再玩下去了。对啊，我刚说画句号嘛。啊，要画句号了。对，你画句号，你不能允许要这些人呢、啊。被历史掩盖嘛，掩盖嘛，对不对？你整些露出来的嘛，所以这就把这几个露出来啊。这个当然是对，如果假如中共认为他是个烈士的话，是对烈士的大为不敬，对不对？这不是什么军事机密，对吧？他为国牺牲，那你怎么不把他追捧一下呢？人家偷偷的干嘛呢，对不对？那至于这个大为吧，那就跟美国一样，对不对？那现在社交媒体发达，很多聪明的人，比如说你讲一个什么话，那网友跟你解释完全跟你想的不一样啊，那我讲的一句话，那网友解释的也不一样啊，那你中国政府也是一样的，那有几个网友出来讲话吧，你管他讲的对和错，那是一个正常社会的一个正常反应，除非你就把网络给封了，对吧？现在是不让说呀，他现在不让、这个事情不许说的，这个自己我们说你不能说的，对。啊，中国就是这么一个社会嘛，对吧？所以这些人家付出的代价，妈妈就有很多人就明白了。以后你要去讽刺先烈，你就得想一想啊，你是愿意去被拘留多少天，对吧？上了黑名单，他没有，还是说你就不讲？他也没有讽刺先烈，他没有先烈，他现在就是这个团长啊，他实际上谈的这个团长受伤了啊，这个还活着啊，还活着啊，他用了一组词嘛。啊，飞将啊，飞将啊，飞将军啊，李广啊。那么我分析他讲他是李广，那这是赞扬他呀啊。脱兔啊，脱兔说是这个，这里人可能说他可能是他逃跑啊，从打群架的中逃出来，然后脱兔，可能有这意思。我估计啊，最让他这个受不了就是这个脱兔。实际上这个脱兔啊是啊。动如脱兔啊，指的是他敏捷啊，这个地方可能就是出问题出在这啊。那么神机就神机妙算嘛啊，血路是撒开一条血路，这个强运叫什么意思我就不明白啊。正好我做节目的时候有一个网友可能是玩动画的高手，他说这全部是动画的什么简略用语之类的在里面用的东西啊，所以我在这儿我就是闹怯了啊，我不懂这些，我不懂动画。那么从这里头来看呢，唯一就是让他认为和贬这个，为什么说他寻衅滋事？实际上说他是这个诋毁先烈嘛？这里头没有诋毁先烈的问题，他没有说过一句死亡者的坏话。我知道你的意思了，即使你解释半天没什么意思。中国政府，习近平政府就是从控制老百姓里面得到了甜头。那么因为得到了甜头，他就干脆就让你老百姓。除了党的声音什么事情都不能讲，
就是这个意思嘛，对吧？然后他还找个名字给你弄，给你给他关进去嘛，他找个名词嘛。嗯嗯，我觉得现在按照目前的这种情况下去，啊，这个相当一些时间之内，中共现在控制老百姓上瘾了。他不抓，这次抓的不是一个呀，北他南京抓了这个大 V， 北京抓了一个姓陈的，啊，那个重庆后来四川什么地方也抓了一个，已经抓了三个了，嗯嗯，就这都是因为同一件事情，嗯嗯，不能说，哎，不能说，那我觉得当他就是想到底死了多少人，他想对这个事情感兴趣，嗯，当今世界有两个国家最有意思了，一个叫美利坚。一个叫中国，中国是人话不能说，美国是鬼话也可以说，对吧？美国的言论自由已经泛滥成灾，谁会知道保护言论自由保护成现在这个样子啊？对吧？是不是？你现在美国，胡说八道，对吧？造谣，有几个人承担责任呢？这个看是要催出最高法院。拿一个新的判例，嗯，对呀，啊，对呀，啊，有可能要推出这个大国，还有这两个一代活宝啊，一个呢，哎，你一个团长都不能讲，嗯，对吧？不能说脱兔，不能说他飞将，不能说，对不对？你要在中国，还有人说恢复帝制，嗯，那帝制的时候，你在乡下讲一讲，在城里面讲一讲，谁管你啊？对吧？嗯七品芝麻官管到现在不管下面了，现在你在哪个角落里面讲他都会抓出来，对不对？对，嗯，这个是真的是，嗯，但网络上，但是中国和美国这两个国家挺有意思的，这个两个国家还在争第一，哇，今天你搞我，我明天我搞你啊！但是即使这两个国家都是两个极端，一个是什么的话都不能说，一个是什么话都说可以说，我觉得都是有问题。美国是假设什么话都可以说啊，但是有某种例外，嗯。那么中国现在即使什么都不能说啊，没有例外。不是美国你就不能讲那些有钱的人的坏话，知道吧？你现在那个都什么，都名家还是什么东西？那个钞票机对吧？嗯，啊，不是钞票机，那个选票机。多米尼。哎，多米尼，你把他逮着了，人家就给你告。哎，结果我发现那个诉讼还蛮有意思的，每个人都要13亿哇！那是私人之间的一个。是啊，是啊，是啊，是啊！你在美国不能逮着有钱人。这个美国，这个中国这边是老百姓跟政府关系，这边是老百姓跟这个大公司的关系。嗯，对呀，啊，嗯，你骂总统谁会管你啊？对不对？嗯，我们骂总统，无论是前任还是现任还是历史上的，谁来找你，你就变成名人了，对不对？你就可以趁此机会发一笔财了。对吧？那你话又骂一个民间人士试试看，当然了，像你我骂也没人理我们，对吧？如果你到福克斯去骂一骂，到 CNN 去骂一骂，别人就把你告了。美国的这个言论自由啊，我觉得也是真的法学的意义来讲是值得讨论的。嗯，现在美国的很多的危机，很多的问题，是祸从口出，你同意吧？他的这个市场经济和这个言论自由啊，法治，如果按照您这个思路，都面临着一个新时代新问题的面对问题。嗯，对，怎么处理我也不知道，只是说他可以做一个法学理论来探讨，嗯，就是说美国的这种没有边界的，几乎没有边界的言论自由，啊，这一个新的媒体时代是不是还适应？对吧？因为以前你讲什么话，你都要经过一定的程序的，不管这个媒体是左和右，它真的有一个编辑系统，真的有人承担责任，现在谁承担呀？对不对？就像社交媒体骂你，社交媒体骂我一样的，你都不知道他是谁，你还跟他讲完道理了，还回到又另外一个人骂你，你无边无际，知道吧？大家就在一个言论自由的这个叫什么陷阱里面打滚。这个确实是也是对文明的一个伤害，那你中国就更不用说了，中国就干脆不让你说，我觉得中国政府啊，他得到了专制的甜头，所以他还会军政玩一段时间，意识到这个专制吃了大亏，对吧？这一整就会
这一整爆发出来的问题这一进来修正，有些事情就是这样嘛。你说美国对吧，斯加回击居然制造了恐怖袭击，你的美国这么一个强国怎么造成的？但是它就发生了，发生了九幺幺之后至少到20年嘛，美国没有发生大规模的国际恐怖事件，是不是？那你说现在德州这一次乱的这个这么糟糕，大家骂来骂去，对不对？但实际上这种情况下一次发生的几率就降低了。为什么？因为人呢就是从这个经验教训里面来的。我觉得美国和如果没有这个灾难的话，你要推动某项议案，那登天还难啊！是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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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被这个就是这样的关系给制约了啊。对，那这种灾难之后呢？啊，美国历史上很多时候的这个大的这个，因为它是一个法律国家、宪政国家，它的一些东西在非常坚硬的框架中被固定下来了。那么这个非常坚硬的框架如果能够要做一些改革的话呢，那一定要有一个巨大的冲撞。那你中国也是一样的，你比如说去年的疫情啊，现在是在目前看起来中国控制了，但是你也不能觉得说这个疫情就了结了。嗯，如果去年的疫情这种失控了，武汉出现、长沙出现、上海出现、北京出现，你的资源的调配就出了大问题啊，对吧？你一下你就会很快就乱掉，你原来的所谓的习近平这一套全部就会被摧毁啊。结果他运气好，对吧？控制了，他控制好了以后，他的野蛮的方法你都觉得是英明领导。那没有控制好，他的英明领导都是野蛮的。所以历史这个东西他怎么写，有时候就是一些偶然因素。民主社会的特征是，当有些事情发生的时候，达到一定的程度，它的修补机制还是比较迅速的，修补机制比较迅速的，是因为代价比较大。哎，专制社会呢，它往往采取的方式是这个问题发生了，它会掩盖，因为只有掩盖才有利于它的统治，所以它掩盖，久而久之，就像谈一个什么印度的跟中英战争的一个团长都不能谈了，对吧？那你这个言论自由长期控制下去，就是整个社会。这真的声音那就只能是习主席万岁万万岁了，对吧？那你还有怎么样呢？对吧？你说像这个裘先生这样的人他没几个啊，因为绝大多数的老百姓是胆子小的，绝大多数老百姓你给他机会他就往上跳，你给他一开枪他就到处跑。官方这个报道这种逻辑的这种漏洞一般老百姓看不出来的，然后看把他抓了之后老百姓还在那拍手称欢称欢说他这个五路。你现在习近平是这样的吗？习近平他是为了解决中国的很多问题，他觉得呢他应该把权力集中，不能像以前这么权力分散，在一定程度来讲我认为这是合理的应该的。但是问题是如果他集权的目的是为了集权，那你就麻烦了，因为他久而久之他就会变成一个习惯。那今天这个声音不能发，为了其他声音也不能发，你要为了就变成所有的声音都不能发。那所有的声音不能发，那习近平为了听到的就是假的声音，他只能听一种声音，对吧？那你说这个人类社会什么时候解决过只有一种声音呢？哪一个社会再怎么崩溃不就是因为你只有一种声音在后面受不了？所以这是中国在解决矛盾解决问题的时候它实际上在积累更多的矛盾和问题，只是说这个时间多长而已。这是个悲剧。那么我今天呢我曾经谈过，就是说官方也把这个裘大威啊给抓了啊，你也用不着去给他按照这个寻衅滋事啊，这个5年犯罪可以，这个5年徒刑的这种量刑标准，5年以下10年以上你也可能看他怎么认定情节严重不严重。嗯，我想这个事情也用不到这个情节严重上去啊，那么就是5年以下的这样一个量刑的一个标准。哎，他判5年不会吧，就是拘留10几天嘛，他5年以下嘛，这个5年以下的刑法嘛，现在刑事拘留嘛。那么我是说就是说这个四川的那个案子他实际上就是给行政拘留7天应该是就结案了那么我说你为了这个面子你给他拘个几天就算了对不对啊？
让他写个认错书啊，这不是认罪啊，认错书啊，这样双方都个面子。但是他撞在了枪口上啊，因为这个是侮辱英烈，这个把他的这个罪行抬到很高的这个道义上的这个角度上去解读了。嗯，所以我觉得比较麻烦，这个求啊，这个求之名比较麻烦。嗯，你别赶，你别赶人枪口上。嗯嗯，下一个话题。哎呀，下一个话题，我们谈的是这个香港啊。这个香港啊，这个82岁的李柱铭啊，受审判。嗯，然后呢？香港的法院现在变成了北京的这个刀把子啊，这样一个问题。嗯，香港的这个民主运动啊，或者叫反抗运动呢，啊，现在我看的这个数字呢，啊，有多少人呢？有2000多人现在面临法庭的这个指控啊。另外呢？有10000人啊，被捕后获释，嗯，等于抓了将近10000个人啊，面临法庭这个指控的人呢，现在大概有2000来个人啊。那么现在闹的最大的一个事情就是说，当下正在进行的一个审判，嗯，那么从2月16号开始，现在到整个案件要延续10天，到这个3月22号宣判，嗯嗯。那么这个是一共涉及到9个人啊，9个人，这个是现在9人的这个案件。嗯，那么这个被告之一呢，就是我们标题上说的这个82岁的李柱铭先生啊，他是香港的大律师啊。那么律师上法庭接受审判，在他的人生中，对李柱铭来说也是这个第一次。嗯，他这个罪名就是说他参与了2019年啊。这个8月8号的那一场非法的集会，嗯嗯，那么这个集会呢本身啊是有极大的这个违法的问题，是有极大的一个争议的。嗯，为什么有极大的一个争议呢？就是说李柱铭啊等9人参加的这样一场集会呢啊，事先是拿到了这个啊集会的许可的。嗯，他们拿到了许可，但是由于那天那个啊，警察对人流的控制呢没有做好啊，导致这个30万人规模的这个游行呢，那个许可的那个场地呢，啊不够啊不够啊，后来说呀，一共有170万人参加啊，那个事件，那么你只允许30万人，那么来了170万个人，对不对呀？啊。嗯，那么人家就说你警方也有责任，你没有把这个事情给控制住，没有把人群给引导好。因为如果说我只有30万人那么一个标记，你说这个维多利亚这个公园不能进了，满了，对不对啊？他人还不断往里头涌啊，最后涌进了100将近啊，他们后来统计170万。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主办方为了不出更大的一个事，就把这个动态的这种集会呢变成了一个游动的一个啊游行啊。嗯，而警方抓的就是这个，说你没有得到游行的一个许可啊。嗯，但是整个的这个过程呢是和平的、平静的，这就是这个官司啊争论的一个焦点，争论的一个焦点。嗯，那么从现在来看呢，啊，原来啊类似的这样一些事件呢，对这个法院来说呢，它都是有自由裁量权的啊。他不会动用法庭耗费司法资源啊，通过这样一种审判啊和监禁的方式来对抗这种所谓的非法集会的这个事情啊。他我看报道说，他们一般都是啊对社区服务啊就给处理了啊。但是现在好像这样的这个法院啊，对这种非法集会的这种处理呢啊，普遍的这个偏严啊，普遍的偏严。那么这个媒体就关注到这个香港的法院在这个过程中啊，就慢慢的啊，从这个保护这个自由的一个工具呢，变成了一个惩罚的一个工具。就在这种过程中呢，香港的法院发生了一种变化啊。我不知道我们的观众朋友们认不认同这一个看法啊，这是这个媒体的一个分析啊。那么在这样一个9个人的这个审判之中呢啊，因为在之前有
很多这个被判刑的案件啊，都证明就是说香港的法院现在对这样一种集会倾向于用刑法来制裁这些人啊，制裁这些人。那么大家就不预测啊，李柱铭这批人啊有好结果。嗯，所以说在这个过程中呢，还有一位香港啊，还有一位从英国到这个香港担任这个啊这个大律师的一个人啊，因为这个审判啊，他被舆论压力下呢，他退出了这样一个审判啊，退出了这一门审判。所以说从李柱铭这么大岁数的一个人啊，参加这样一个某个意义上法律上有争议的一个非法的一个集会，到他接受审判，到最后啊，这些人是可能面临的刑罚啊，大家就提出了这个问题，现在的香港的法院是不是在北京的压力下改变了其他的角色，变成了北京的一个倒把子的一个工具啊，这是我们今天关注的问题。嗯，李柱铭先生呢，我们在80年代的时候我就开始注意到他，我不知道你注意到没有，因为他是香港基本法起草委员会的一个成员。嗯，1989年60事件之后啊，他呢啊、和司德华一批人出来了啊，批评北京政府。但是在整体来讲，李柱铭先生是一个温和的民主运动，支持中国大陆民主运动的一个领导者。为什么是一个温和领导者呢？是跟他的法律背景有一些关系啊，他是比较的遵守这个法律的规则的一个人啊，尤其是他在这样一个英国的法律体系之下，他对法律本身的权威性有很大的尊重性。而香港的独立司法恰恰是香港现在最重要的基础，最重要的一个基石。所以李柱铭的存在和他的所谓的受审判，就反映了这个香港的这个法律的一个命运的过程啊。假如他这样一个啊大律师这种都会被法律判刑，对吧？而且这么大的年龄，那么可以想见呢，这个香港的法律到了一种什么程度。但是中国政府他现在的问题是什么呢？他从这个专制的中间得到了好处，得到了甜头，至少他这么认为。他们原来啊，我实行一定程度的民主的啊，这个选举的存在区议会，结果选了半天啊，都是民主党的人大胜，对吧？如果开放给香港民众选举，那个市议啊，立法会也会被这个老百姓给拉走啊，那么甚至台首，如果你真的搞直选啊，可能北京也会失控啊。而现在呢，他发现你们这些年轻人，或者是你们这些法律争取者，要争取啊一国两制，争取落实基本法啊，那么恰恰刺痛了北京的啊最敏感的神经，因为他已经通过区议会的选举已经发现他失控了，已经发现给了一国两制，他认为你们在抗议啊，甚至还出现了一批年轻人的港独啊，对吧？还有一些年轻人当选了立法委员，这个跑到这个立法会的时候还用了一些特别敏感的词啊。所以我们在这边是这样看，那北京在另外一个角度来讲，他认为香港就成为了西方真正去挑战中共体制的一个前哨阵地。这种情况不是在最近几年在发生的，在1989年之前啊，在1997年之前就一直有这种北京有这种声音，所以那个时候在只在说彭定康是千古罪人啊，只在这个香港是啊西方要颠覆中国的前哨阵地。正是因为这种敏感的神经，中共就从这个香港市民在我们看起来很正常的，而且是香港的这种进步力量所表现出来的这种抗议行动，在北京就认为是颠覆体制，所以他就用了这个比较强硬的手段把它镇压下来。虽然没有发生1989年六四这种屠杀事件，但是他发现呢，通过这样一等审理，通过这样一等控制和打压，他现在得到好处了。
香港的股市没有大跌，对吧？香港的老百姓没有再来一次百万人上街游行，对吧？现在什么都控制了，那他再发现你西方又没有力量，西方能够在香港怎么样啊？英国现在还巴不得跟中国做生意，影响自己的经济发展。美国这个和那个能够对影响香港吗？不但不能影响香港，反而使中共觉得我要进一步打压你们这些得到美国支持的人，知道吧？所以不仅是李俊明呢，是吧？这个李俊明呢，黎智英这些人都是这样被对付了，啊，所以我觉得呢，你不是啊刀把子的问题，北京已经下定决心，把原来一国两制所承诺的东西全部扫进历史垃圾堆。一切由他说了算，啊，那不仅仅是他要按照法律的原则啊，给你这些反抗者审判，啊，法律为了慢慢一步步把那些什么外籍法官呐、啊，什么这个原来传统上留的这些人呐、啊，把他清走。你夏宝能昨天在这个啊这个发表了他上任以来的第一次大的政治演说、啊，就是说。未来的治港者必须是爱国者，什么爱国者啊？美国你还可以勉强讲爱国，因为你是选举出来的一个国家，公民有公民的选举的权利，香港哪里有啊？香港没有啊，对吧？所以香港的爱国者就是爱党，那既然是爱党，那就党说了算啊，党说了算。所以华尔街日报刚刚又出了一篇独家报道啊，那么这篇独家报道就讲117席的区议会为了弄得不好都要由港籍的政协委员来担任，甚至把区议会这个选举给取消。你这个不用担心，北京只要不满意的地方他全部会改造完，你告诉我。对呀、啊、就是所以不是什么刀把子的问题、嗯、香港就为了变成一个存在在中国这种体制之下的一个经济。因为这个北京的法院就是中共的刀把子，现在他认为法院不是刀把子，他恨得咬牙切齿，也不是一天两天了。他对、啊、那甚至为了把这个香港的终审、嗯啊、也把终审的权利交回到北京去、啊、对吧？不是这个，他要把所有的香港的法院都改造成北京一样的法院，这是毫无没有疑问的。嗯，这是问题的根本啊。那么这个。那么问题在什么地方呢？现在这些法官还认为自己啊，这个能抵抗，或者是这个能够这个曲线的做一些事啊，去挽救这个香港法院的这个命运。如果他们有这种想法的话，那就是比较悲催了。嗯，那这东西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或者当帮凶，你或者走人啊，你没有第三条选择。那么你要不走的话，你就是成为刀把子的那个啊。下刀子的人，那就是这个人，就是这个结果。嗯，香港，但是香港这个事情吊诡在什么地方呢？就是说，英国给了290万香港人啊、这个海外护照，对不对？啊，那么这些人按照一定的条件，啊、是可以拿到英国的移民身份，啊，那么现在也可以到英国去工作。但是到现在为止，上个星期我看到的报告是只有5000人去更新了他的这个证件，未来估计大概是20万到30万人，也就是说只有拿到 BNO 护照的1/10，那可见很多香港人还是愿意留在香港。为什么？因为香港人觉得香港还有生存发财的机会，对吧？至少有生存的机会。而到英国去条件未必一定毁了使这个香港好，这就是我一直所担心的，就是说经济会软化人们的政治热情，经济会使人们对尊严和自由不是那么重视，因为毕竟老百姓是一个过日子的老百姓，他可以说我在政治上无所谓啊，对吧？上海、深圳啊、北京不也在过吗？对不对？那毕竟我们还是比上海北京好一点嘛，对不对？还可以看明镜电视嘛，是不是？所以这就是历史的现实啊，这个现实就是不管你承不承认它就这么发生了，对吧？这就是我在5、6年还是6、7、8年以前我在明镜月刊还是哪个地方写的一篇评论，我就是说中国的民主化
假如中国政府认为现在中国的条件不够搞民主化，那香港一切条件都够，对吧？那假如你在香港都不搞民主化，你未来怎么可能有民主化的理想啊？对吧？怎么会相信你啊？另外一个就是香港人，香港不仅是民主化的问题，香港最好的例子是法治化啊，对吧？自由吧，我们就叫法治化吧，对不对？法治化的世界去学习，根本不需要学香港的，所以那是最好的啊。对，所以但是香港人在这个里面，那么在前年嘛，现在想起来是前年嘛，我的心态是非常矛盾的，所以我在那个时候反反复复跟香港的民众啊，年轻人讲，我觉得呢，能退就退啊，对吧？如果你再这么勇敢的往前步走一步，你可能付出的代价和牺牲可能更严重啊，对吧？我总是这么一点担心，所以我在当时的社论里面其实写出了一点，就是我知道香港人的性格和脾气，他们受到的这个修养是比较愿意啊来争取这个自由，争取这个法治的存在。啊，但他们并不知道啊，现在的整个的国际形势完全不一样了。中国现在是财大气粗，如果中国继续是穷光蛋，他还需要想通过香港这么一个地方来跟西方建立某一种关系。他现在牛哄哄的，对吧？他认为几年以后你美国的会超过啊，我还在乎你这个香港干什么？所以他就认为香港原来的战略地位对他来讲已经不需要了。不需要这么一个缓冲地带来吸收什么西方资金，你该来的话你就直接去上海，该来的话你就直接去深圳，该来的话你就直接去其他城市，我根本不需要你香港做一个胖跳板。那香港的战略地位一旦在香港在中国那个地方下降的话，你去挑战你就是鸡蛋碰石头啊，对不对？所以这是一个悲剧啊。但是人你说怎么办，你作为一个香港年轻人，你也想反抗反抗，你也想争取争取，对吧？另外一批人就看见了你这样争取可能原来的东西都丧失了，但是你要不争取就让北京慢慢把你吃掉，你要争取北京就把你快速吃掉，就这两条命运。我觉得这个香港的情况呢还在变化之中啊，这个还没有最后定型啊，但是我不看好，真的不看好，因为啊，北京现在是也试图在维护啊香港的这种经济的一个地位。那么西方人呢，还有某种幻觉，觉得在香港现在这种情况之下，还能够在那儿切什么蛋糕分一杯羹啊，包括这个约翰逊，英国政府现在的这样的一个政府啊，他实际上中国跟香港的关系已经啊，我觉得已经处于重置阶段了啊。但是他还是不死心，英国的内他不死心没办法呀，对，因为英国自己脱欧了，脱欧以后自己就要挣钱了。你原来在欧盟的国家你是免税区啊，你现在傻乎乎在欧盟退出来，你就没有经济杠杆了，你的市场也没那么大了，你要在欧洲其他国家按照 WTO 的框架进行呢，对不对？现在全世界哪个想待在中国啊？因为中国市场那么大，你又可以到中国去做生意，中国还可以给你投资。那你对于西方政客来讲，他不要的就是经济发展吗？他经济不发展起来怎么行啊？那他靠美国能够靠多少啊？靠美国一年这1000多亿这个美元的贸易额啊，对吧？太少了。所以这个所以我昨天在节目中间我就提议啊，我说英国啊，你赶紧跟美国绑在一起，美国也跟英国绑在一起，尤其跟加拿大绑在一起，你这三个国家在历史来讲你有渊源，这个是肯定了，这是肯定了。英国现在跟美国咬一条道走到黑，这是没问题的，尤其离开欧盟之后他必须这么做。对啊，英国他现在是这样的，他也想跟美国走在一起，但是呢他同时不想待在中国。但是中国那边现在麻烦很大，不，中国欺负你啊！现在外交大臣，英国的外交大臣想跟王毅谈一谈，王毅牛哄哄的不理他呀，知道吧？这个中国很傲慢呀，他是想跟那个，但是这个拉布对北京是英国的这个内阁里头最硬的一个，这是王毅不理他也是有道理的，并不是因为这个我觉得核心在拉布对北京太硬，他跟约翰逊首相不一样，约翰逊现在内部他也必须让这个
对中国鹰派的声音有某种席位，所以他也不知道拿得怎么样，这是一个矛盾的一个内阁。嗯嗯，英国现在真的是非常难办。那天我听马健讲了英国的这个情况啊，说英国真的是啊，这个经济上看不到任何希望。嗯，对呀，就不应该脱欧嘛。对，他看不到任何希望。对对，嗯。啊，你跟欧洲的这个大群体里面，你对中国来讲是一个整体的力量啊。你现在离开了欧盟，你英国就是个小岛啊。我三年以前就不断的警告英国这一点了，但是我的话英国人也不听。他呢，可能算了一笔账啊。实际上，留在欧盟的经济好处可能比离开欧盟的好处要大啊。当然，算了账的，嗯。对，那个时候啊，主要是愚蠢的老百姓比聪明的老百姓多了一点，也多得不多，所以等到那些人醒过来发现已经晚了，你不能再回去啊，再搞一次投票，你不是开玩笑吗？那也说明当时的英国领导人很愚蠢了，你赌这么一下干什么？不是什么东西都可以搞公投的，这个压力是一波一波的啊，一波一波的，他拦不住。嗯，民主国家啊，啊，有些东西你是拦不住的，嗯，这一定是气候到了它才会这样，嗯。但是有时候也坏气候啊，对吧？英国呢，我觉得他离开欧盟之后啊，他经济上他怎么计算啊？我觉得他是有考虑的，这是第一个。另外一个呢，还有一个就是英国的这个叫什么说呢？这个认同啊，战略啊，国家战略的一个问题啊，他可能还有经济算账之外的一个考虑。我觉得没有那么的考虑了，陈小平博士。嗯，在某些时刻，人的情绪有时候冲昏了头脑啊、嗯、啊！英国人有些东西就觉得你这个欧盟啊效率这么低，我英国比你们这些国家的好很多，结果我还绑都跟你们这么人绑在一起，他就不知道绑在一起对于英国的好处在哪个地方，不去想，知道吧？你现在英国只有两条路啊，嗯，一条路跟美国赶紧。啊，迷茫，对吧？啊，第二条路啊，赶紧讨好中国，啊，每两条路都要走。那是跟中国这边现在是问题有麻烦啊，现在压力很大啊。约翰逊不想得罪啊，例如最近这个新疆种族灭绝的这个问题，议会就没通过啊。我看到那个报道说，如果英国议会通过的话呢，啊，那个法院就会。以此啊，要求不能跟中国再发展经济关系了，这对英国是要命的，所以这个事情现在没过。嗯，对，你看那个强森啊，他在唐宁街和中国一个什么对话会上讲，他怎么讲的？他说我是一个疯狂的亲美派啊，亲华派啊。是啊，他是说过呀，他是个亲华派。你说强森是个小川普啊，他为什么变成这样啊？因为你经济下面是个致命性的问题。经济致命性的问题最大的东西就是你盘子太小，你盘子太小，致命性的一种依赖。嗯，对，这个他甚至连金融中心的位置都要跟上海合作，交给上海去做，那英国等于就没了。嗯，这个对，这个今天英国呀对欧盟的依赖，对中国的依赖，都是导致英国现在啊开始反省的一个因素。你不能够太依赖，太依赖，你知道丧失自我，反而啊。产生这种巨大的，但是你英国没东西啊！是啊，这就是他是面临这个选择呀、啊，往前进是死，往后退还有没有活路？现在面临这种考虑啊，嗯啊，但是首先有一条啊，跟美国捆在一起，这个已经明确了啊，跟中国现在他现在英国女王现在在精心准备啊，迎接六月份的拜登总统去英国。跟中国现在在掉头，这个肯定的，原来是一头到早到黑，现在发现不行了，黄金十年已经五年以后宣布刹车了，大体是这样。嗯，但是跟中国的经济关系这头呢啊，中国也拉他制约英国，英国呢啊也在那念念不舍，这个是最后的这个悬念。嗯嗯，好，还有什么话题？这个香港的问题我们说完了啊，这个最后还有一个那个美欧联盟的问题啊，是不是幻觉啊，美国回归欧洲啊，欧洲给不给掌声啊？这是这个最新这个周末啊发生的这些问题。这个拜登先生第一次，又是拜登先生，拜登总统啊，拜登总统第一次啊，在这个高峰会议上啊发出信号，实际上就是给这个
他的盟友们啊，先打引号盟友们啊，发出一个明确信号，美国回来了啊，跨大西洋联盟回来了，嗯，然后要这个联盟干嘛呢？啊，为与中国的长期战略竞争做好准备啊，现在有一个历史性的机会来建立一个更大的联盟啊，所以说拜登先生这个联盟的意识得到了一个清楚的展示啊，这是我觉得是拜登总统这一次开的这个会啊最大的这个一个收获，他把自己的想法啊讲出来了啊。媒体说啊，这个拜登总统呢希望重返全球指挥桥梁啊，但不是作为一个孤独的超级警长啊，这个评论挺有意思的，不是孤独的超级警长啊。但是这个评论还有什么地方说呢啊？所以为什么标题说是幻觉呢？就斯图加特报啊警告说，欧洲人绝对不能沉溺于拜登啊消除跨大西洋利益分歧的幻想。嗯，拜登啊的分析是正确，但问题是他是否会成功获得欧洲人的热烈掌声啊，这是问题所在。就是你拜登总统摆出了联盟的这个架势，欧洲人买不买账啊，这是拜登总统要面临的相当具有挑战的问题啊，这是这个话题。嗯，我觉得呢，这个美欧肯定会有这个合作，有这个联盟，肯定会改变原来的已经啊被打乱的破坏的这个美欧生态，这个是没有问题。但是欧洲的这些国家各有各的算盘，美国也有美国的算盘，不存在一个美欧联合在一起就对付中国那么一个简单的命题，而是美欧联合在一起啊抵消一下中国的单方面的压力。但是更重要的是美欧有更紧密的合作啊，把自己国家或者是美欧的这个区域领域经济行动下来。现在中国的优势就是它的经济在高速增长，而且还会继续一段时间，但是美欧是冷战以后皮皮搭搭，你到欧洲去看看，对吧？啊，那些老百姓都是这个过一个很啊这个悠闲的日子，但是整个的经济跟亚洲不能比。你到亚洲去看看，那些破破烂烂、乱七八糟，老百姓素质也不是那么高，然后法治也不是那么令人可信，对吧？民主基本上是有的民主国家也是半吊子民主。但是这个亚洲的人民非常勤奋，非常努力，然后在全球化过程中间就靠这种勤奋和努力把经济给弄上来了，而且这种趋势还会继续下去。而且不仅是中国，印度啊，这个越南，甚至连柬埔寨这种国家，印尼、马来西亚、新加坡就更不用说了，对吧？啊，泰国都在努力的进去。而美欧这些国家呢，冷战以后都是觉得，哎呀，我们赢了，好日子，可以开始享受了，没有那种，冷战时候的那种跟苏联竞争的那种劲头了，啊，但是现在中国崛起，疫情给了美欧国家一个警告，你再这么烂下去，那你就真的是中国要怎么欺负你就欺负你，知道吧？中国现在之所以狂妄自大，啊，他有他的理由的。你尤其是那些年轻人，这个零零后的年轻人，他们生活在奥运会之后，北京奥运会之后出来的日子都是幸福的日子，跑到你巴黎看，破破烂烂。跑到你纽约看，曼哈顿臭气熏天，对吧？比不上上海，比不上深圳，比不上北京。所以我站在我们的角度来讲，有些人说这是小粉红，是的，是粉红，是中共的意识形态控制了这些的独立判断力。但是你不得不承认，中国的经济力量支撑了他这个粉红的力量啊。哎，美欧的年轻人呢还悠哉悠哉，没有像亚洲的这批人的干劲。所以美欧现在有一些资金呢，
你别看现在什么英国和中国关系不好啊，什么欧洲跟关系不好啊，或者美国跟关系不好，其实资金都争先恐后的往亚洲，不仅是往中国，为什么？亚洲起来了，或者亚洲正在起来。所以现在的美欧的联盟啊，亚洲是这个劳动力便宜啊，工程这个技术人员资源啊，这个便宜啊，也有对啊，这是核心问题啊。不是，而且聪明人也很多啊，你印度那些聪明人不亚于你美国这些年轻人呐、啊，那些很多美国的高科技公司都在印度啊，那为什么？聪明多，西方也多，但是这个它的这个这边地方还有一个核大因素，竞争因素就是合规性成本低多了啊。啊，是啊是啊，而且主要还是勤奋。你说中国的那些勤奋都九九六，但你成本太高，我也不会请你的，勤奋没用的，主要还是价格啊。嗯，不是，我说老百姓勤奋呐、啊。是啊，西方、啊、老百姓勤奋的。你说那个九九六，你听起来他很心酸。嗯，那是人那么勤奋，但是你没有人强迫他拿枪杆子去要了就干呀、啊。他所谓的勤奋，那就是没有合规性成本的这个考虑啊。问题在这，嗯，他自约了啊。在西方的成本为什么贵？他有合规性的成本考虑啊。嗯，所以合规性中国慢慢也会跟上来，是决策的非常重要。亚洲国家也会跟上来，这些社会保障体系，你也许再过二十年看，弄得不好，亚洲有些国家比你西方还好，啊，知道吧？哦，这个你看哪个方面了？台湾社会保障体系是比这个美国还要好。嗯，对啊，没有疑问。那有些亚洲国家他们学的还是很快的。二十一世纪，那确实亚洲是一个振兴的力量。那我讲的美欧是什么呢？我最近几年反复讲这个问题，就是说美欧自己要把这个发展起来，经济就是硬道理啊，钱是世界上的最主要的力量。啊，枪杆子啦，意识形态啦，宗教信仰啦，这都是辅助性的力量。真正的力量就是说，你作为一个国家的力量，就是经济的力量。啊，那西方的这个资源，能量还是比亚洲强。但是问题是，西方的民主制度操作的问题是我很困惑的一点，对吧？原来我们认为，啊，你这个权利应该交给人民。人民选出议会员号的使你的决策的科学化，对吧？或者是代表民意。但你看看美国的这个国会啊，都是你们一帮搞历史的人在当议员，那些吹牛还很厉害，对吧？但是对经济、对科技、对国际的发展不了解，还在那以为美国可以居高临下，对吧？这是很可怕的。啊，西方如果即使只有民主和自由，还没有经济力量，那西方对东方的影响力就会大幅度减少。那西方为什么会成为东方人愿意学习的地方呢？向往的地方呢？就是有自由、有民主，同时还有经济繁荣。那如果没有经济繁荣呢？那很多人就愿意选在经济繁荣的地方，哎，未必一定去。有自由和民主的地方，有为了自由而不牺牲这个经济的人毕竟是少数，所以我在之前讲香港为什么没有那么多人愿意离开香港的原因就在这个地方。所以关键还是美欧之间的合作在经贸上面能不能尽快打通，对吧？比如说美国和欧啊和这个啊加拿大，美国和英国能不能就是实行零关税，对吧？人民往来完全走向啊自由打通，就像建立某一种不是欧盟，但是是跟欧盟一样的顺畅的这么一个合作关系。那因为在国际的竞争中间，谁的盘子大，谁就有力量，就这么简单。印度为什么有力量啊？为什么印度未来会啊？取代英国的地位啊，现在印度排在第几位啊？按照我的想法就是，未来就是中国第一，美国第二，印度第三，日本第四，德国第五，英国第六。英国能不能保持第六个我还不知道，对不对？啊，那为什么？就是因为你前三位这个地方的市场大，市场大有市场大的游戏。你像内循环，现在中国的经济还没有达到一个高速的程度，就是其中一个原因，就是中国老百姓不愿意花钱。
如果中国老百姓像美国人这样花钱建立一个内循环的强大市场，那中国的经济力量又会上一个又一个台阶，对吧？所以经济的竞争呢、在我看起来是世界关系的一个未来的一个主要的一个力量。人权、民主、自由、法治，这个东西到了一定的程度以后，你不管承不承认，它慢慢就会来的，慢慢就会来的。这个里面有没有民族的自尊？这个未必，会有啊。这个线性过程未必。你还是比较悲观，我还是比较乐观。为什么呢？是我看了拜登总统这一次有一句话，他讲的特别好。他说，我们跟中国的竞争呢是长期的。哎，这个定义非常好啊，因为咱看那个布克南1946年到1991年，对吧？冷战结束，你就可以发现这个时间经历了多长时间。那苏联阵营经济很快就不行了。中国的现在的经济还是在发展的中期阶段，它还有一个继续增长的可能性。所以你说中国这个政权垮掉啊，这个可能还有10年20年甚至更长一些时间都有可能。所以这个拜登以这个长期竞争我觉得他是下定义比较好。第二个是他认为是个激烈的竞争，因为这个里面你就有创新精神的竞争，有这个知识产权的竞争，对吧？中国如果不能掏了不能这个通过原来简单的合作就把你的技术给拉走了，或者不能通过那种国营补助来让你这个企业进行不正常的竞争，因为你中国进入欧洲市场，进入美国市场，为了要越来越接受专业的工业的标准的进行了，对不对？那因为进入这个标准的话，中国你不管愿意不愿意，你都依然是跟国际社会比较容易接轨，你不能完全建立一套自己的这个企业体系。所以拜登总统就讲到了，你的中国的企业也应该像美国和欧洲一样的，对吧？那如果是按照这个标准的话，我认为中国你表面上打社会主义，对吧？搞什么民族复兴的，我们很讨厌的这一套，但实际上在内核来讲，你还是接受这个工业的标准。哎，工业的标准就是为了你转换一下，就是法治嘛，对不对？你陈小平是陈小平老话，可以认为中国的宪法，世界卫生世界这个贸易组织就是要建立的一套西方人先定的规则中国后进来。WTO 我们访问的专家，你访问的黄东黎专家，最近今日华尔街访问的新加坡的一个 WTO 的顾问，这都是我们能够找到的 WTO 的专家。这些专家所显示出来的和海外的这种社交媒体所讲的中国和美国遵守 WTO 是不是遵守 WTO 是有很大差距的。我们一般认为中国人是不遵守规矩，对不对？但是通过 WTO 专家他们告诉我们的情况是，中国人还是相当程度遵守国际规则的。这个 W 这个从纯粹的规则的意思来说的话，我也看过包括这个哈佛大学法学院有一个著名的一个教授他也谈过这个问题他是一个世贸法律问题的专家。就是从纯粹的规则上来说你说中国和美国在规则上谁占谁遵守多少，谁不遵守多少问题你没有答案的没有答案的。这是，但是问题在什么地方呢？就是在这个规则背后的那个国家资本主义的那套东西那是最让世界卫生组织根本就没办法下手的地方。不是世界的经贸组织，世界这个 WTO 没法下手的地方是，对它这套内部的这些东西它不符合市场经济的这些东西。你讲的完全正确，但是我要跟你讲的是，中国未来的猫腻它只会减少而不会增加。为什么呢？因为它也在国际的规范里面得到好处它不能天天像小贼一样的，对吧？让别人的去侮辱、去批评、去攻击，在短期之内他可能也是这么干的，或者是干的也令人不齿的。但是在长期来讲，你要得到别人的尊重，你必须是一个君子。那中国你可以说现在在倒退或者是在糟糕，但实际上我们对中国的某一些真实的情况和我们的价值观
和我们的记忆中间的差距在什么地方，这是陈小平也好我也好啊，我们都需要了解更多的情况和了解更多的情况。我最近讲两个东西啊，有一些人来批评我，我一个是讲这个一带一路，对吧，啊，原因后我就寻找了一个案例来显示出来，原来我们讲的理所当然的债务陷阱其实是个神话，根本不是事实啊。现在是哈佛大学和另外一个什么什么赫普金斯大学啊，还是什么地方，他们弄的一个研究报告，很详细的把那个过程给描述出来了。我那个讲完以后，结果有另外一个教授马上就跟我联系啊，他恰恰就对我讲的那些案子他做了一个很详细的报告，我现在正在学习。那就是说我们当时的这个认知啊啊和这个真实的情况是有些差距的，我们有太多的价值观影响了我们的判断力啊，包括啊这个铁路一样的中国的高铁，对吧，那当然不只是我们对中国的高铁，我是没怎么批评了，有一些人有很多的批评，那么中国内部也是一样的，也有很多批评，但他后来发现中国的高铁问题不是简单的高铁本身它能不能长期偿还债务的问题，而是高铁发展了以后对整个的国家的经济的一个拉扯的作用啊。所以我们在啊讨论中国问题的时候，我们要尽可能去寻找这个事实的真相，把我们的价值观纵成一个标准和一个基础放在这个地方，但是并不等于要按照我们的标准来去衡量中国的所有行为。刚才你也讲了，哈佛大学的教授也做出来了，谁到底谁在遵守 W 这个 TO 的规则呢？你美国也没有遵守的那么好啊，对不对啊？你说现在这个啊，中国在很多很多的人权问题有问题，那当然是对的。我像我们，这个、我当然希望哈佛大学那个教授他讲就是说。官司呢啊这个啊告美国的多啊啊中国呢输的官司多，嗯，这是这个两个比较。另外一个呢就是说中国被告的那个官司里头呢涉及的面比美国涉及的面广多了啊，嗯，是，对，这个是他的一个就是特别有那个，就是说官司是总数可能是也可能是这么多，但是啊美国你可能告就是涉及到一两个方面，但是中国涉及的面就非常的广泛啊，就是方方面面都有问题，这是他讲的一个问题。那么这些中国这些问题有哪里来的呢？就是跟这个啊规则之外的啊中国的那些制度相关一连的一些东西。那么这是啊世界贸易组织没法下手的，嗯嗯啊。那么最近美国有一个前驻世界贸易组织的这个大使啊，他也有一个讲话，他说。啊，在这个框架以内你要做改革呢希望不大啊，就是说世界贸易组织存在的问题，你如果着眼于世界贸易组织的改革你是解决不了这个问题的，嗯嗯，但是在世界贸易组织的这个规则之外你才能解决中国啊在这个世界贸易组织中反映出来的这些问题啊。那么拜登总统这一次他在这个西方首脑的这个谈话之中的他讲到了这些东西，让中国遵守相同的啊市场规则的问题。那么对，这是一个相当艰难的一个谈判，如果没有这个西方联盟的支持的话，这个谈判是进行不下去的啊。这我同意你的判断，但这就是西方的联盟的核心的价值，不是说去打压中国的崛起，而是中国的崛起要遵守国际的规范，这样的话呢中国也没话说啊，对吧，中国也是应该遵守国际规范才对他的利益有最大的保障，而不是胡来，对吧。所以西方第一主要不是直接去压制中国的发展，而是主要是让中国遵守国际规范，这个跟蓬佩奥他们的思想是有本质上的差别的。蓬佩奥他们是一段乱讲的，对吧，因为他想通过打压的方式让中国走向国际规范，对吧。但是 No 这个我觉得你觉得不对啊，嗯，他是说啊你要遵守规范，那么后面的东西在什么地方呢？如果你不遵守规范我要惩罚你啊，他哪里有这个能力嘛？啊，这就是叫美国不自量力。你呀，你蓬佩奥
要有偏见。你去看看他在尼克松他根本就是图书馆的演讲东西，那简直是不还有他首先谭班奥就是美国的一个野心家。你不用你不要扯远了好不好啊？你不要你要解读他讲的东西，中国人根本就不可能接受。你要解读蓬佩奥，你首先要知道他讲的什么东西啊？这是我们讨论问题的。中国人水都不会水他，你知道吗？啊，那你什么讨论的呢？你对中国、中国、美国，然后你在这里帮他改变不了。中国、美国没有能力这样去对中国指手画脚。美国只有一个能力。你搞清楚，第一，他是要你说的话，你要算数。这就是规则，那你就是 WTO 你美国，那么你不算数，那么你要承担后果。你美国人在包庇那个中东的杀人犯，把华盛顿邮报的记者给杀掉，你怎么去保护他？你在中东搞的什么名堂啊？不，你不要扯那么远，和平先生啊！不是，我讲的是美国对付中国的方式是你自己问题很多。你就必须要求中国去遵守规则，而不是动不动就打中国，没有这个能力了。你说不是你我们俩完全没法谈这个问题啊！你是被某种东西支配着啊！你根本不管它原始的意义是什么，没法谈我们这个问题上。原始的意义什么？他就不讲道理嘛！什么叫不讲道理啊？第一就是要讲道理，这个道理就是你根本确定的规则是什么？他讲什么道理呀？他发表一个什么关于中国病毒的报告，那是讲道理吗？那不，你不要扯远了呀。他就把中国的新疆问题啊，说是灭绝种族灭绝，这是讲道理吗？你不，我们和平先生，你不要把东西扯远了啊。你彭博浩第一，他说我们跟中国要首先要他啊遵守规则，这个规则当然是你和我达成的规则，这里没有谁啊高高在上的问题，没有这个问题。啊，这个我是平等的。如果讲规则的话，是大家认可的规则，这是第一。是第二，如果你违反的规则怎么办？在这个方面，他愿意，他说我们应该去惩罚。我但你知道违反规则有后果。这个啊、我觉得不是这样，我这彭德奥给人的感觉就是。我要把你中国共产党给解决，因为你中共啊和中国人民是两个不同的体系。哎，在我看起来，中国怎么分得清楚中共和中国人民啊？怎么分得清楚啊？这个何先生，我们不用再谈了。我觉得你对他的本来意思你没有理解啊，然后你在狂批一顿，这是我对你的很不同认同的地方。这个我们再谈吧。对呀，反正蓬佩奥也下台了。你要批判他以前，你要了解他的原始。哎呀，我早就了解了啊。他也没有要改变，他也没有消灭中共，他是要改变中共，通过让中共遵守规则来改变中共。哎呀，反正现在这个我们谈也没什么用了。蓬佩奥那一套，这个拜登稳住阵脚之后啊，布林肯稳定阵脚之后，把欧洲的关系搞好，这是首先第一条啊。美国跟加拿大的关系搞好，跟这个英国关系搞好，美国先把自己的力量和欧洲的力量强大起来。不才不能让中国随便向欧洲下手。对，现在你恰恰在这个问题上，这是我们讨论这个问题。现在就是说，美国在跟欧盟要搞联盟，现在是德国、法国、美国这几个国家核心国家，西方的加上英国这几个核心的国家要搞联盟啊。拜登总统已经把这个话明确的表达出来了，伸出了一个橄榄枝。但是现在我认为。马克龙不买这个账，马克龙不买断账，对，这是错的。谁啊？还有这个默克尔不买账啊，也是错的。但是巨头里头呢，你美国过去几年你是怎么侮辱人家的？你自己先看一看。你去，行了，美国跟欧盟的问题，完全不是你认为是过去这几年美国侮辱欧洲的国家啊。美国采取这个行动是只有原来的原因的。啊，那这个是什么原来的原因呢？乱来，乱来。美国作为这个四年是为了解决原来美国和欧盟中间存在的问题，那个问题在川普上台以前就存在了。是，我知道。那欧盟有欧盟的问题，你怎么说美国在这里怎么侮辱欧盟呢？我的意思是说，美国和欧洲首先是民主的价值观是一起的，对不对？是不是？对吧？那你这个美国总统去骂这个德国，说你们比这个谁还不如，那你说德国人也是人呐，对不对？我们是亲兄弟，但是你不能侮辱啊。
你应该在房子里谈呀、啊，对吧？你应该在你的七大工业工业国里面谈呀、啊，对吧？所以欧洲他现在你讲的一方面是对的，他要讨好中国，跟中国做生意，但是另一方面呢，他在民主价值那块，他跟美国是一起的，他只有跟美国联合，才能跟中国去做个更好的交易，是不是？但是他你美国他怕你不放心了、啊，怕你美国又是极端主义上台啊，白人至上主义上台啊，对吧？欧洲的问题，欧洲跟美国的问题，绝对不是在四年亮出来的结果啊。那当然是，对，这个、在四年以前就存在。不是，欧洲有欧洲的问题，开处方，然后有些地方做的猛啊。刚才你说的啊，他你说被他们侮辱，他们这个东西事实没有说错啊。川普确实说了这些话，但是欧洲的民调把这个北京说的比美国还好，这也是很那个的，让人的这个我吃一惊呐、啊，我一样的吃惊呐、啊。我说，对呀、啊嗯，我说欧洲怎么为什么？因为你美国过去太强大了。美国最大的问题就是喜欢居高临下，你知道吗？欧洲也受不了的。居高临下，美国现在已经到，他已经内部的危机到那么一个严重的一个程度，他是把丑话说出来而已啊。但是长久积存的矛盾在这里头，美国现在没有资格居高临下。现在，现在，但是不管怎么样，拜登总统在慕尼黑的会议上讲话，你觉得是不是讲的还不错？那当然不错了，他我刚才说了，他把自己的橄榄枝伸出去了，对不对啊？对，嗯，我觉得是这样的，你不要太悲观，我觉得欧洲还是会有一部分醒过来，还是会跟美国关系和好。你看看嘛，英国和美国关系搞定，英国和、啊、美国和这个、啊、加拿大关系搞定，下一步就是德国，下一步就是这个法国。如果欧盟跟美国关系搞崩溃了，那中国欺负欧盟是很容易的事情，知道吧？只有民主国家走在一起，维护民主国家已有的价值，啊，中国的胡来的力量就没那么大，甚至不但中国不胡来的力量没那么大，甚至还可以拉扯和、何先生、啊，有些时候我觉得你挺现实主义的分析问题，但是在恰恰这个问题上，你把意识形态抬太高啊，哦，是吧？现实主义，嗯。嗯，我是现在欧盟跟国家友好。现在欧盟跟美国的这个分歧不是意识形态，意识形态这俩哥们还是我们两个人没有分歧啊。这个我们也认为是民主和专制的这个对峙啊，没有问题啊。但是就是在应对的策略上啊，两个哥们不一样啊。那么拜登总统说我们要抱团啊，那个啊搞这个民主和专制的之战啊。那么欧盟说呢，不行，我们不能够抱团啊，我们啊要搞多元主义啊，我们要通过接触还有什么啊做生意来改变中国啊，这是问题在这啊，恰恰问题在这儿，因为欧盟要跟北京做生意啊，那么他的这个意识形态阵营呢就形成了不了一股合力。哎呀，不知道这个法国咱们先不去管他、啊、但是德国他对中国的态度也是很矛盾的，知道吧？他对美国的态度也很矛盾的，他在本质来讲，这个德国是一个人权至上、民主至上、自由至上的一个国家啊，所以他也很明白，如果跟美国闹翻了，中国更好一个急迫一个急迫，你以为大家都是傻瓜呀？都不是傻瓜，只要话不讲的太绝对了，就是还有机会。那么川普政府时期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跟中国关系搞不好吧，你还可以这么说，他跟欧洲关系也搞不好，对吧？跟全世界乱打一起仗，尤其是打了个贸易仗，对吧？跟欧盟也打，跟加拿大打，跟这个同盟友都打，你至少这一点先停下来，对吧？你跟欧盟啊，跟英国啊，跟加拿大呀、啊，先友好把生意给做起来，能不能？对，这是我这个某个方面认同。我认为川普不应该同时多面战场。你现在同意了吧？那我的意思跟你没有差别啊。他不应该多面去啊，欧洲的事情要算，那要。其实蓬佩奥的政策啊，比川普的政策还要傻。他应该把这个川普这个人呐、啊，搞定之后，他是没有政策，但是呢，他有时候乱讲话。因为欧洲的蓬佩奥呢是没有国际知识，他就是一个茶党。一个美国第一啊，一个传统的东西，你不行我就打你一下，
对吧？就跟美国一些移民一样的，你正如你刚才讲的，美国没有那个力量了，美国没有这个力量了，美国你只有首先的谦卑的坐下来跟加拿大搞定。美国和加拿大每一年的贸易额是美国出口加拿大3000多亿，加拿大出口美国3000多亿，加在一起6000多亿，这个生意额对吧？和中国进口美国差不多啊。经济上，我加在一起，美国跟盟友之间的亲兄弟之间要算经济账，但不应该同时算，这样封上了这个跟中国算账的这个力量啊。不是，这个东西还不是打压中国的这个崛起，嗯、而是呢让中国知道国际规范的力量。你理解我的意思吧？这是我欣赏这个蓬佩奥的地方，他。哪里旁边哪里这个东西啊 ？No， 我这是我们的分歧，我们需要搞清楚事实。他第一说啊，你不能够违反规则不承担后果。那么我们现在做什么叫改变中共呢？啊，不是要消灭中共，就是让你知道违反规则要承担后果，这是他的完整的思想啊。哎呀，这个一下子搞到10点钟了，你让我。会啊，这个让我们的观众讲讲话。我好啊，我要做典礼，今天杀了。好，对，我你让我们的观众可以讲，对啊，我们这里头。我今天跟你干站到一堂，我整家我做节目一点气都没有了。你的大事小民已经做完了。精力比我旺盛啊！这个在我们在大厅里头骂这个骂人的，我们要把它去掉。导播，你要注意的啊！这个说陈小平傻的这个人应该给封了啊！不允许这个。他怎么说你傻了？逗你玩的吧？进行智商的这个攻击，我是不允许智商和人格攻击的啊！这样的人，导播你睁只眼睛，嗯。好，我可以说话吗？好，嗯，好。廖毅同志说：“啊、，No，I'm definitely not comrades， 我不是共产党，不要这样叫我，这个玩笑有点过分。好，我这样说，你们两个人真的那么精彩哇！第一次听到，好精彩。”把我的手举得那么有点痛了、啊，太久了。这样说，蓬佩奥，小平博士，你们两个认真，我绝对100%支持你。我觉得何先生要再看一看，还可以看一看那个四川的那个他的助手叫茂余茂春。他有说过那个也很好看，如果你说要有惩罚的话，一定是有奖赏的。那你可以看看亚洲沙皇那个 Kurt Campbell， 你可以去看看他，他也有提到一定有 incentive， 那个联盟里边有提到要有奖，要奖励中共，但是一定会惩罚。如果你不尊重入伍的话，而且我亲耳朵记得是，蓬佩奥是说过这个话，主要是在他的尼克松讲话里边，不要太，我比较支援蓬佩奥，所以看得多一点。那我现在讲话实际上是想针对何先生讲的那个陷阱。就是债务陷阱这个问题，我想表达一下我的看法。那我的看法是听了你的点点的节目以后，我是专门去把这篇文章，亚洲就是两个美国人写的那个债务陷阱这篇文章全部看了。但是我有看了很多其他的东西，我可以告诉你，这个 Hudson 可能小平博士知道，这个 Hudson 的那个智库，做过1个小时，我是全部看完了，就是一带一路的这个人写的这本书，这个人应该叫Carl Freeman 写的这本书刚刚出版的，那就是专门讲一带一路，然后我又看过比如说共和党有一个智库里的有一个人在2020年9月份跟印度的一个智库进行一个多小时的谈话，也讲到一带一路的问题。那我现在跟你说的
这个一带一路真的是一个陷阱。这个陷阱主要就是美国人的共识的一个态度，就是说中共的一带一路问题在哪里，在一个社会哲学的问题，就是透明。就是说如果是一个生意的话，西方如果做生意一定有一个程序进行评估，有成本的评估，有风险的评估，还有预期，还有什么，这些中共都没有做到。这是一个 risk， 是一个陷阱。如果说斯里兰卡这个港口租了99年，相对应，因为我在澳大利亚，我们达文港也有一个99年租给中共的，这是不同性质的东西。然后你再看我们维多利亚省，在我们雪梨隔壁也签了一带一路的备忘录，为了这个备忘录，我们是专门通过联邦立法才能把这个备忘录的协议去掉，就没有了。这是我想说明的，这是一个共识，这是一个不透明的，是一种 risk， 就是一种陷阱。所以 你那篇文章你提到的两个美国人哈佛大学写的，我也去看了，我没有异议，因为他们是从资金，从本身整个过程，那我也可以挑战你说，不是挑战，我就是说也指出来说，那个英国人的 那本书写的《一带一路》这本书，刚刚出版的这本书里边所有你讲的东西，大家都提到加拿大的，后来是丹麦的国家进入，对这个 project 的一个评估都有，都是在后面。对，我们都知道这个问题，但是实际上这个陷阱本身想指出的是一个比较冷战的政治的一个含义，它我觉得它还是一个陷阱。这只是表示我的看法，因为我是看了那么多，包括甚至于这个凯写这本书以后，甚至于跟胡佛的有的一个10分钟的专门讲这本书的这一段我也全部看了，所以他对这个认知是很清楚的，甚至他的结论也很简单，美国可以跟中共在基础建设基建上面，一带一路的基建建设去 compete 吗？不可能，只要程序做得透明，我们美国应该支持这样的 project。 所以这个结论是美国 要 compete 的话，肯定是在其他比较高层次的项目上去做，比如说高技术的芯片的人工智能的，这可以去 compete， 在基建上没有这个能力也不可能 compete， 但是整个程序一定要透明。透明这个问题是一个哲学，社会哲学的问题，所以我只是想表达这个问题，我说完了，谢谢。好，谢谢廖一。好像没有人了。好了，这个有几位这个打赏的，你讲一讲，感谢一下。我必须要赶紧去准备今天是做不做啊？我跟你一吵架，我的力气都没有了，要喝水去了。你喘口气儿，你就我到现在都没吃饭呢，今天搞了半天，我到中饭到现在没吃饭，你说我有力气吗？你赶紧去修吧。不过已经有几位打赏了，也特别感谢。这个今天看的也不少。对啊，我们导播那个把那个名字给我啊，我记得东谷打赏啊，东谷有打赏。还有另外一位，Pergy Joiner 啊也打赏啊，这两位我们表示感谢。两位，今天有两位。不错不错，比上一次好，上一次只有一位啊，这次变成了两位，那几乎就翻了一倍了。对，这个对而且今天看的也不少。这个何先生辛苦了啊，我们观众也辛苦了。好。这个再见。再见。打开明镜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明镜的观点或立场。YouTube 频道名明镜伙伴。